记住，责罚尽兴了吗？若还不解气，便再打我一会儿，莫要气坏了身子。我操，这是哪儿？我不是在家看小说吗？怎么穿成了那个短命炮灰沈星辰？还正好赶上他虐打夫君的名场面啊！原主本是皇太女，骄纵残暴，尤其痛恨身为圣人的夫君们，尤以叶群渊为甚。如今原主已被废黜，而按照剧情，我不出1个月就会被忍无可忍的夫君们联手虐杀。旗主息怒，全渊他并非有意惹您不快，求您别再打他了。是啊，七主，若是我们哪里做的不好，您尽管责罚我们，万万不可将全渊卖掉啊！旗主若是仍不解气，便割我的肉泄愤。只要您留下全渊，我们兄弟几个任凭旗主差遣，哪怕一起服侍您都行。等等，这反应是原主的体质在作祟，她就是离了男人就活不了的魅魔。完了完了，魅魔体质加必死剧情，这开局简直地狱难度。他们现在有多卑微，以后报复就有多狠。谢主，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望您消气。太可怕了，他们眼里的恨藏都藏不住，我根本逃不掉。要不死了算了，至少不用受后续的折磨。对了，小说里的设定，夫君受魅魔契约约束，必须终身护我，不得背叛，这就是我的保命符。契约印记让沈星辰抓住求生希望，彻底打消了轻生念头。不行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利用契约和剧情先知搏一把。魅魔体质又怎样？这些夫君再恨我，也受契约束缚，我未必不能逆转结局。你这肮脏东西，拿回去！旗主息怒，是属下逾越了，求旗主莫要嫌弃，属下愿做任何事赎罪。旗主若不解气，可责罚属下，万勿动怒伤身。原来是这样，这是魅魔契约的本能效应。原主长期靠虐打掌控他们，契约早把旗主命令和绝对服从绑死了。我不过是退回肉块，竟也触发了他们的畏惧本能。少在这里装可怜，本旗主看着你们就恶心。现在立刻去荒漠里找热乎的熟食回来。限你们1个时辰内回来，找不到的话，就把你们3个煮了填肚子。是。沈星辰，你这些兽人夫君倒是耐打，可惜啊，都是些没了靠山的废物。废物就该有废物的样子。这些押送官兵看似奋力抵抗，实则早已被二皇女暗中授意，故意放水让几人逃脱，就是要让沈星辰在荒漠绝境中被自己百般虐待过的夫君们反噬，这才是最阴狠的报复。这荒漠寸草不生，连活物都少见，哪里有什么热乎熟食？他根本就是在故意刁难我们。我们是朝廷重犯，家族早已与我们划清界限，如今手筋脚筋被挑断，连自保都难，活着不过是苟延残喘罢了。与其被他折磨致死，不如拼一把，搏一条活路。二皇女是公认的最强魅魔，且素来心地善良。若我们杀了水星辰，带着他的人头去投靠二皇女，说不定能有条活路。杀了他，我能报仇。可离了魅魔的生命力进化，我和楚思雨、冷艳迟早会枯竭而死。不杀他，只会继续被折磨。只有杀了他，我们才有机会活下去。不好，他们竟然想杀了我，投靠二皇女，
还好我过来看看，不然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糟了，我的求生计划才刚有眉目，就被他们发现了，这下完了，真要栽在这里了。反了你们不成？本期主的话也敢违抗？方才的指令作废了吗？立刻滚去荒漠找食物！若是再敢有半句废话，或是空手而归，就把你们3个卖到边境南风馆，让你们永世不得翻身。属下不敢违抗祭主命令，属下这就去寻找食物啊！求祭主息怒，属下即刻动身。该死，前世当兽医久了，见着伤病者要倒下的本能反应，竟压过了戒备。在冷烟与楚思玉看来，沈星辰单独留下叶全渊，定然是又要变着法子对他进行特殊折腾，索性眼不见为净，尽快逃离这令人窒息的场景。又要单独折磨我了，是虐打，还是……不管是什么，都只能守着。不能让他看出异样，得维持住原主的样子，先稳住他再说。瘫在这里做什么？还不快起来坐好！原主的记忆里，他本是狼族寄予厚望的少主，就因为和原主的白月光容貌有几分相似，变成了他宣泄怨气的工具。流放路上，原主更是变本加厉，殴打从1天2次变成随心所欲，全然不顾他的死活。祭主，别动不动就下跪，砂石都磨破了膝盖，谁来给我做事？我隐忍多年，并非单纯畏惧他的虐待。作为狼族少主，我肩负着延续族群的重任，与他的魅魔契约更是绑定了彼此性命。魅魔死，则兽人亡，我必须等到族中预言的神女出现。在此之前，沈星辰绝不能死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哪怕稍微违背原主人设，也得先给他处理伤口。可没有药，这伤根本没法弄，怎么办？我的诊所，我的诊所竟然跟着我一起穿书了！糟了，忘了小说里的设定，魅魔每隔1个时辰必须与男子发生亲密关系才能维持正常状态，此刻正是我的需求时刻。魅魔本能正吞噬沈星辰的理智，他需依靠兽人阳气续命，才能熬过此刻的反噬。该死，睡他保命的念头越来越强烈，可这是我前世的底线，绝不能变成原主那样残暴荒淫的人。又到了他的需求时刻，无非是虐打发泄，或是强制侍寝，都习惯了，静静等着就好。我犯了魅魔的通病，需吸食阳气续命，你老实忍着。怎么会是这样？按魅魔习性，发情时唯有双修才能获取最佳效果。他为何选择这种方式？这完全违背了常识，不是他的风格。往日沈星辰残暴贪婪，对叶全渊只有无尽折磨。这般点到即止、不缠不虐的举动，让他对沈星辰的认知首次出现裂痕。咽下去，这是止痛的，别废话。闭眼，敢偷看，我就撕了你的狼耳。阿弥陀佛，这是我穿书后第一次主动救人，既是为了利用契约稳住他，保全自己，也是兽医的本能，让我实在无法见死不救。祭主，你在救我，为何？叶玄渊始终认定沈星辰恨他入骨，早已做好魅魔身死、兽人覆灭的准备。
这场突如其来的胃药屠膏颠覆了他的固有认知，连之前和冷艳他们约定的杀神投诚的念头也悄然发生了动摇。少自作多情，你要是死了，谁给我做事？好好躺着养伤，明天还要指望你找水找食物，听到了没？一丝微弱的信任种子，在这场反常又微妙的相处中悄然萌芽。记住，你到底为何救我？沈星辰瞬间权衡利弊，他是路痴，独自在荒漠逃亡必死无疑。魅魔契约虽有约束，但兽人对原主恨意极深，暴露真相只会招来杀身之祸。低等兽人也配探究本期主的心思？好好养伤，不该问的别问，否则……哼！安分待着，别给我添麻烦。沈星辰体内魅魔本能再次翻涌，灼热感攀升，需尽快寻找化解之法。沈星辰摸清了金手指规则，紧跟随穿越的兽医诊所医疗资源可调用。他同时想起自己的专业功底，不仅能医治家畜，兽人本质也是兽类形态，他的兽医知识完全能应对他们的伤势。回到诊所，回到诊所。虽然是跨界用药，风险未知，但总算压住了魅魔本能，守住了底线，也确认了这里能当我的安全区，总算有了立足之地。楚思玉的手腕被锁链贯穿，蛇尾都化脓了，冷艳的狐尾脱毛溃烂，伤势比叶全渊还重。他们现在恨我，可若伤势恶化被女主救下，只会把账都算在我头上，加倍报复。不能等，为了自保，为了扭转必死的结局，我必须主动出手，治好他们所有人。检测到宿主成功激活金手指，并初步运用，系统花花上线啦！完成主线任务即可回归现代哦。哎呀，检测到宿主属于违规穿梭，需回场接受惩罚。紧急撤离中，附赠生存指南1本，祝宿主好运呀！原来如此，女主能收服这些兽人，核心就是在他们最落魄时伸出援手。若我抢先一步救治，断了女主的机会，他们就无法成为女主的百夫团，原主被削成人棍的结局也能从根源上规避。他突然回来，还带了不知名的药膏，怎么看都不对劲。沈星辰向来是我们尾草界，怎么可能好心救我们？说不定是毒药，想让我们死得无声无息，要么就是想把我们养得好些，卖个更高的价钱，或是改善口感，省得虐打时没那么耐走。都被他们怀疑上了，得赶紧想个理由，原药膏的来历才行，可不能露馅。是追杀者。我带他突围，冷夜你断后，全员自行照料。明日正午，在100公里外的黑岩坡集合。从来没见过这么血腥恐怖的场面，这些兽人也太吓人了。别慌，魅魔体质受契约保护，可被伤不可被杀，快拿出你的锁魂鞭反击。
我没什么战力，还被他们质疑。可要是现在抛下他，之前的救治计划就前功尽弃了。想扭转他们的看法，更是难上加难。要走一起走，跑不掉就一起死。你的伤流了好多血，再不止血就麻烦了。以往他只会趁我重伤发泄或强迫我，从未有过这般真切的交集，更不会为我落泪。叶全渊之前说他给我治伤时，我还当是谎言，可眼前这一幕，楚思玉对沈星辰的固有认知，在这一刻首次出现裂痕。脱衣服，我给你处理伤口。又是这样，趁着绝境，想对我做不堪之事。就算葬身黄沙，我也绝不再受这份屈辱。过往惨痛经历让楚思玉产生负面联想，下意识认定沈星辰要借机羞辱他。消毒会有点疼，你忍着点儿。这药膏是特制的，刚开始会有点刺痛，之后就能快速止血愈合，你别担心。他的语气、动作和以往骄纵残暴的沈星辰判若两人，这份专业的救治姿态，绝不是那个草包废物能有的。难道他被夺舍了？上来，我背着你走，这样你能省点力气。那道狰狞的旧伤，是原主用锁魂鞭亲手留下的。过往的沈星辰每次见到，都会以此嘲笑或再次抽打。可此刻的沈星辰，目光扫过那道旧伤时，毫无反应，仿佛从未见过。他的反常态度，身份越来越可疑。可看着他的侧脸，鼻尖萦绕着药膏清香，我竟想咬他的小嘴。两人之间纯粹敌视的关系壁垒，在这一刻被彻底打破。快点，待会儿追兵可能会追上来。记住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都会渴死饿死在荒漠里。我的尾肉您可以割来充饥，只要能让妻主活下去。胡言乱语什么？本妻主再饿，也不屑吃你这等肮脏的东西。卡的反应不对劲，以往陷入绝境，他只会因为食物难吃而对我们施暴，从不会因脏拒绝同类相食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沈星辰的反常举动，让楚思玉对他的身份疑云再度加重。对了，原著真相里，楚思玉身上的玄铁锁链根本不是流放时官兵所加，而是女主沈天薇暗中指使的，目的就是为了后续亲手解链来拉拢楚思玉。不若抢先一步，就能断了女主的机会。就从手腕开始，只要控制好剂量，就能抚断锁链，还不会伤到你。闭眼，不许偷看，不然我就把你的蛇尾彻底割下来。楚思玉猜不透沈星辰的意图，连日来的反常让他无法全然警惕，再加上契约的压制，竟不自觉将信任交付出去，缓缓闭上了眼。楚思玉本以为沈星辰会借机折磨自己或做苟且之事，可感受到的只有他小心翼翼的动作，无疼痛亦无逾矩触碰。这份意外的默契悄然拉近了两人的心理距离，让他疑云浓重的心中
渐生一丝暖意。哼，七主果然无时无刻不在想着做这种事，哪怕在这荒漠绝境里，也改不了放荡本性。解炼计划被迫中断，突如其来的误会让本就脆弱的新人再度面临危机。绝不能让他们发现稀硫酸，否则解炼计划会彻底暴露，之前的努力就白费了。吵什么吵？本期主做什么，轮得到你们智慧？现在你们两个转身走10步，闭眼不许动，敢偷看一眼，就把你们卖到最偏远的南风馆，或者直接煮了填肚子。两人满心不解，这荒郊绝境中，沈星辰竟还执着于行苟且之事。可契约的压制与过往的恐惧，让他们不敢违抗。这个女人果然无情无义，只知道满足自己私欲，根本不管我们的死活。还是那个混世魔王本性。先想办法逃离荒漠才是关键。他这些反常举动，大概只是一时兴起罢了。楚思玉从最初以为要被轻薄的羞耻，到感受铁链逐渐脱落的轻松，内心受到巨大冲击，认知不断被颠覆。这是他被流放以来第一次有人真正为他解除禁锢，而非施暴或利用。与其跟着他等死，不如现在就杀了他，投靠二皇女才有活路。不行，契约未破，他死我们也活不成。他怎么样了？还能怎么样？没救了，我也快撑不住了。追兵、伤口、饥饿，我们迟早都是死路一条。现场陷入绝境，叶全渊重伤濒死，楚思玉刚解炼还很虚弱，冷艳伤痕累累，而沈星辰只是个毫无战力的魅魔，连自保都难。不能让他死，这些夫君是我逆转命运的唯一筹码。一旦团队散了，我被削成人棍的结局只会提前到来。这份关切与原主漠视夫君生死的态度判若两人。在冷艳和楚思玉看来，沈星辰此刻眼中的急切不似作为，他似乎真的在关心他们的死活。荒漠夜风拂过，三人之间的氛围悄然发生着微妙变化。伤势比想象中重太多，必须立刻带他进诊所救治，晚了就来不及了。沈星辰，你还有没有人性？全员都快死了，你居然还想着趁人之危行苟且之事，心若顽石，只知贪恋欢爱，你根本不配做妻主。我是魅魔，本就被世人视作无情人。你说我心若顽石，我认，但你凭什么污蔑我？我与楚思玉之间根本没有你想的那些龌龊事。你们如今重伤缠身，浑身是伤，我对你们毫无兴趣。你刚才这一脚，我记下了，日后必定加倍奉还。现在不是吵架的时候，叶全渊撑不了多久，必须立刻救治。不想一起死在这里，就闭嘴。楚思玉站起来，让他看清楚。这些铁链此前被稀硫酸腐蚀断裂，只是粘连在衣物上，未脱落。此刻已经彻底掉落。原来如此，之前看到的亲密画面根本不是苟且，是他在帮楚思玉解炼，我居然错怪了他，还踹了他。扶好他，后面听我安排。带我和他们一起进入诊所。警告：诊所空间有限，能容纳宿主1人，无法携带他人进入。糟了！
龙卷风正在快速形成，危机步步紧逼，众人陷入两难绝境，留下恐被龙卷风吞噬，想逃却带不走濒死的叶泉渊，生存的希望再次变得渺茫。完了，叶泉渊动不了，我们根本逃不掉，难道要一起被龙卷风吞了？七主，我来带大家走。胸骨断裂，气息都快断了，必须立刻进行开膛手术。可诊所空间绝不能暴露，只能想办法先让楚思玉和冷艳暂时沉睡，把这药吃了，好好睡一觉。又是毒药，以前他就用各种破药折磨我们，现在想趁我们虚弱下手，没门儿。你又想耍什么花招？这根本就是毒药。我相信旗主不会害我们，他竟然能帮我解开锁链，就不会在这种时候动手。这些器械是沈星辰前世扩张诊所时购置的先进设备，此刻成为救治叶泉渊的关键。我虽有丰富的兽医手术经验，可从没给半人半兽的兽人做过开膛手术，万一出错就全完了。手术计划面临被撞破的巨大风险，沈星辰陷入两难：继续手术会暴露秘密，停止则叶群渊危在旦夕。还好赶上了，要是喊出来就糟糕了。居然胸骨全断，四肢多处骨折，内脏轻微震荡。叶群燕的伤势远比我想象中严重，多耽误1秒就多一份危险，必须立刻手术。没办法，衣服只能先除掉。就快成功了，叶可渊，你可要撑住啊！不要让我白费力气啊！忙活了一夜，终于稳住了，接下来就看他自己的造化了。谢明爵是原主曾痴迷不已的对象，如今却心向二皇女沈天薇，是落魄的沈星辰为阻碍二皇女登基的废物。大人，这里看着像废弃的山洞，真的有人吗？蚁族的情报从不出错，沈星辰那废物肯定躲在这里。他如今众叛亲离，不过是待宰的羔羊。给我开始挖！居然和那个霸凌我的渣男长这么像，旧仇加心恨。
这笔账正好一起算。沈星辰，没想到你也有今天。念在你曾对我一片痴心，只要你亲手解决了这几个兽人夫君，我可以给你留个全尸，也算不负你往日的痴迷我了。痴迷你，谢明觉，你也配？沈星辰的反常举动彻底打破所有人对他的固有认知，洞穴内气氛瞬间剑拔弩张，冲突一触即发。沈星辰，你疯了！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立刻给我道歉，否则我就彻底断绝与你的所有往来。谢明觉仍抱着固有认知，笃定沈星辰会为挽回他而卑微妥协，全然没意识到对方早已脱胎换骨。断绝往来，谢明觉，你也太把自己当回事了。你不过是个被大梦国抛弃的质子，顶着一张平庸丑陋的脸，也敢让本期主痴心相待。我从前真是眼诛心盲，才会看上你这种货色。看看我身边的3位夫君，容貌、能力，哪一点不比你强1000倍万倍？他竟当众撕碎对谢明觉的痴恋人生，还是主动承认我们是他的夫君，这转变实在太惊人。贱人，我杀了你！沈星辰借着浓雾掩护，争取逃亡的时间。我们快走，烟雾破不了多长时间。沈星辰果断利落的举动，彻底打破了只会依赖夫君的废物形象。快，楚思玉，画蛇吐韵。明白。冷焰，叶泉原上蛇背，动作快！逃亡途中，沈星辰不时回头观察追兵动向，沉着下达方向指令，指挥官角色彻底确立。3位夫君虽对沈星辰的转变仍心存疑惑，但都默契团队协作首次成型，朝着生机疾驰。怎么会有这么多巨型蚂蚁？还是训练过的？这下麻烦大了。巨型蚂蚁群步步紧逼，团队再次陷入生死危机。前面是悬崖，深不见底的悬崖。前无生路，身早已失，后有死敌，3重绝境瞬间将沈星辰4人团团包围，生存希望渺茫。跑不掉了，早死晚死都是死，还不如现在了结。就算逃出去，日后也难逃他的虐待。闭嘴！与其被这些蚂蚁活活咬死，被追兵碎尸万段，不如拼一把，冲下悬崖，说不定还有一线生机。冲啊，快冲，别犹豫！大人，万万不可！这悬崖底下是死人谷，掉下去的人从来没有生还的可能。大人，二皇女的命令只是让沈星辰死，如今他已经坠崖，必死无疑。大人何必以身犯险？没错，我何必为了一个将死之人赔上自己？待二皇女登基称帝，便封我为皇贵夫，执掌后宫大权，尊享无尽荣华。沈星辰已死，我只需回去复命，便能坐等荣华富贵。哼，算他运气好。走，撤兵，随我回帝都复命。所有人都认定沈星辰已葬身悬崖谷底，无人知晓深渊之下另有生机，命运的齿轮正悄然转向。小娘子，你可算醒了。你昏迷了1天1夜，可把老婆子吓坏了。这是哪里？我难道又穿书了？楚思玉他们3个怎么样了？小娘子小心，俗话说伤筋动骨100天。谢谢您救了我。请问你有没有见过和我一起的3个人？他们一个是狼人，一个有蛇尾，还有一个生着狐尾。小娘子说的是你那些男人啊。嗨，男人啊，不就是个供人使唤睡觉的工具，没了再找就是，犯不着这般惦记。
我劝你不如把它们卖了换钱。山下的验花馆专门收这个，均买的能卖10两银子，就算是重伤的也能换2两，够你快活好一阵子了。卖了？他们是活生生的人，怎么能说卖就卖？老夫人言语间导致的男尊女卑观念，以及将人口买卖视作稀松平常的态度，让沈星辰难以接受。尤其那诡异的笑声与贪婪的眼神，更让他心头发毛。小娘子年纪轻轻，倒挺迂腐。男人嘛，生来就是给女人使唤换钱的物件，有什么不能卖的啊？不说了，我还得赶去卖自家男人呢，去晚了好价钱就没了。妻主倒是好福气，摔下悬崖还能被人救回来，安稳的躺在床上养伤。无相，只能拖着半条命找你。我可是听说了，妻主苏醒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听我们的下落，打算把我们卖给验花馆换钱，倒是打了一手好算盘。闭嘴！我什么时候说要卖你们了？那是老夫人胡说八道。哼，是吗？可在你眼里，我们和可以随意买卖的货物又有什么区别？别吵了，这个村子有大问题。我们刚才在村子里探查，发现村民们在煮人肉吃。这个村子根本不是什么安全避难所，是个食人村。叶全元的话如同惊雷炸响，瞬间打破了屋内的紧张氛围，也彻底击碎了众人对安全的最后一丝幻想。刚脱离悬崖追杀灭顶之灾的4人尚未喘息片刻，便又陷入了食人村落的生死绝境，危机再次升级。煮人肉，会不会是你们看错了？那位婆婆看着慈祥和善，实在不像是……我们看得很清楚，村民都是没有任何灵力波动的纯人类，但拳脚功夫异常厉害。他们煮肉时会撒各种不知名粉末调料，手法怪异，和我们受人参失血时的习惯截然不同。而且这里的火元素格外诡异，像是被刻意避忌，结合悬崖下死人谷的传闻，他们大概率是靠食人存活的食人族。他们把人类的熟食习惯当成了食人证据，根本是认知偏差。我身上的伤也很重，根本动不了，不如我们暂时留在此地养伤，等恢复些体力再做打算。留在这里，想把我们都卖给村民当食物吗？这里是食人村，待下去就是等死。冷言，沈星辰如今自身难保，或许没有恶意。别吵了，信我，就留下一起疗伤。不信，你可以跟着冷艳离开。现在你们都退出房间，我要休息疗伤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也不许进来。兽人习惯生食，把人类的熟食当成怪异行为，这根本是物种习性导致的认知偏差。他们或许还对我抱有敌意，但血液契约命运与共的特性，注定了他们不会真的抛下我独自逃生。必须尽快赢得夫君们的完全信任，只有我们同心协力，查清这个村落的谜团，才能找到离开的路。我们根本不该信他。哼，待在这食人村和坐以待毙有什么区别？说不定他就是想等我们伤重，好卖给村民换钱。他若真想卖我们，方才不必说出信任的选择。而且我们现在重伤，离开这里也是死路一条。信任的分歧在3人之间蔓延，村民的审视愈发明显，未知的变数在村落中悄然发酵。一场新的危机正步步逼近，尚未喘息的4人又将面临新的考验。这3个看着倒是有几分姿色，就是病恹恹的，没什么精神。瞧这个闷葫芦似的，买回去怕是也没什么趣味。各位爷可别嫌弃，他们看着老实木讷，实则骨子里不安分着呢。
昨天还惹得我们家小娘子动了情，实在是不成体统。这样的男人没不去好好调教一番，保管温顺听话。爷，价格好商量。这3个虽说重伤在身，但底子摆在这儿，那模样周正的，定能卖个好价钱。就算是最虚弱的那个，也能换几两银子。多谢各位厚爱，但不必了。我们的妻主对我们情深意重，若是失去我们，她定会心痛欲绝。心痛欲绝？小伙子倒是会往自己脸上贴金。男人让女人动情，本就是触犯族规，该进猪笼的罪过。再说了，女人哪能只守着你们3个？咱们这儿女娃金贵得很，为了鼓励生育，村里早就推行发男人政策了。什么？这村落的性别观念简直刷新我的认知底线。小娘子，你可算醒了。这些爷是山下艳华管的，瞧上你这3个夫君了，想花钱买回去。你放心，他们给的价钱绝对公道。再说了，咱们村发男人的政策多好啊！你把他们卖了，正好能去族长那儿领新的，还能换一套宽敞的好房子住。你现在住的这屋，以前可是埋死人的，晦气的很。哼！住手！都给我停下！在咱们村生女人可是要被判死刑的，你们不要命了？原来这村落的核心规则便是女人地位至高无上，想打他们的主意，先弄死我。我的夫君绝不可能用来买卖。罢了罢了，既然小娘子不同意，我们就不勉强了。接下来我们怎么办？先在这休息，安心养好伤势，等大家力气恢复些，我们去凑凑热闹。我要去看看犯男人的现场，搞清楚这村落政策的真实目的，还有这里的女人为什么能有这么高的地位，以及这个村子和兽人世界到底有着怎样的关联。村落规则诡异难测，却也暗藏着一线生存机遇。沈星辰深知，唯有摸清其中门道，才能让团队在此立足，甚至找到破解所有谜团的关键。一场针对村落核心秘密的探查，已在平静之下悄然拉开序幕。以前的我骄纵残暴，把你们当成肆意发泄的工具，做了很多混账事。你们心里的怨恨，我完全理解，也绝不辩解。现在我们被困在这个诡异的食人村，外面危机四伏，单打独斗根本活不下去。我想和你们合作，一起对抗外敌，争取活下去的生机。只要能活着离开这里，日后你们想怎么处置我都可以，就算是解除血液契约，我也毫无怨言。妻主以前曾怒言要把我剁碎了喂狗，如今却屡次舍身救我，前后反差之大，你让我们怎么全然相信你？一路生死相依，数次共度难关，慢慢发现你们并非像我以前认为的那样不堪，你们都是重情重义的好人。我想放下过往，认真对待你们，好好爱你们，呵护你们。我承认，我害怕死亡，现在的我需要依靠你们才能存活，但我承诺，只要度过这次危机，我一定解除契约，绝不纠缠。我愿意相信妻主这一次。事到如今，合作是唯一的出路。别以为说几句好听的就能骗过我们，若你敢说谎，我照样能轻松收拾你。兽人嫁给人族本就难有好待遇，如今沈星辰不再虐打我们，还屡次舍命相救，这份转变足以让我们一试。既然达成共识，那我们就放下过往恩怨，联手共度难关。我们先去查清这个村子的秘密，找到离开的办法。这个长得不错，我要了。这个身材好，我也要了。刚确立合作信任，沈星辰便做出反常举动。他此举究竟是真心挑选，还是另有图谋？这份刚建立的脆弱信任，又将面临怎样的考验？哎
哎，小娘子，等等，老婆子可有好消息要告诉你。村长说了，只要你一次性选购10个男人，就赏赐你村委的宽敞大宅子。那房子又干净又气派，可比你现在住的破屋强100倍。好，这10个男人，我全要了。哈哈哈。阎婆，这小娘子一次性选了10个，可算帮村里解决大麻烦了。可不是嘛，100年了，咱们村女子怀孕就生男孩，现在20个男人才能摊上1个女人，再不送走些，粮食都不够吃了。原来是这样。100年前，五村便因男女比例失衡陷入危机，一名寡妇与100名男子同寝后诞下女婴，从此村落便衍生出女人需睡够100男才能生女的诡异规则，而那些嫁不出去无法为村落繁衍做贡献的男子，会被视作浪费粮食的累赘，拉去死人庄宰掉。这便是村民们极力推销男子的根本原因。小娘子果然爽快，这小楼从今日起就赏赐给你了。村委人少，平日里闹出多大动静都没人管，你只管安心住着。乌村以你为君的体制虽和花场相似，但村长这话里明显藏着别的意思，看似善意赏赐，实则更像试探，绝不能掉以轻心。从现在起，你们分工做事，3人做饭，2人烧火，剩下的打扫院子。记住，没有我的召唤，谁也不准踏上2楼半步。遵命，记住。这些新收的自家人，看似温顺听话，实则暗藏致命威胁。2楼的4人尚未察觉楼下的异动，他们以为暂时获得了安稳住所，却不知危机从未真正解除，杀机已在暗处悄然蛰伏。怎么样？外面探查的如何？能找到逃生的路吗？村落只有一条通往外界的路，被10几个凶神恶煞的村民全天候把守。我们现在重伤未愈，又不清楚村落的全部底细，短时间内根本无法逃出去。而且这村子有个诡异规则，掉落致死的女子必须与白眉男子同寝并生下女婴，才能获准离开。说起来，你的眉毛身份倒是挺适合这里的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种废话？现在是该调侃的时候吗？能不能分清轻重？我刚才观察过，村里的女子极少，大多是老妇，青壮年男子虽多，但全村人力加起来未必是我们的对手。当下最稳妥的就是暂留此地休整，等养精蓄锐后再做打算。谁知道你是不是故意想留在这里，和那些男人寻欢作乐？冷艳，说话注意分寸，七主是在为团队谋划，绝非你想的那般不堪。你凭什么用这种居高临下的语气跟我说话？够了，现在不是内讧的时候。这村落地处3不管地带，村里的男子个个威猛有力，若能将他们收为己用，日后或许能助你夺回皇太女之位。既然如此，我决定任命楚思玉为正夫。日后若我重登皇太女之位，她便是首席夫君，负责管理所有夫君，兼任我的首席助手，代我行事。机主去哪儿了？2位哥哥，机主叫你们去吃饭，快随我来。谁是你哥哥？我们的机主在哪里？村的规矩，不听机主话的人都要扔到锅里煮了。你们识相点，就自己下锅。若是不肯，我只好动手了。10位清瘦男子早已隐匿在暗处，沈星辰与楚思雨的失踪，不知是被控制还是另有图谋。冷艳与叶全渊深陷主人陷阱，又重伤未愈，能否顺利脱身？不听七主话的人都要扔到锅里煮了。你们识相点儿，就自己下锅。若是不服，我只好动手了。冷静点，
我们重伤未愈，对方人多势众，现在动手我们讨不到好。大胆！本期主的夫君，轮得到你教训。我向来钟情性格刚猛的男子，我夫君护我心切，何错之有？你不过是我收下的下人，也敢越俎代庖，对我的人指手画脚。属下知错，请七主责罚。责罚就不必了，本期主饿了，先吃饭。你的账待会儿单独找你算。没想到啊，你还无师自通了狐狸精的勾人法术，总比某些人见人就咬，毫无温柔可言强吧。不过说实话，我还就稀罕你的脸，真的很喜欢。记住，有人在外面盯梢。这还是我穿书以来第一次对冷言露出毫无防备的笑容。原来放下对立，他也并非那般难以靠近。两人间积攒已久的敌意大幅消解，过往的尖锐与抵触渐渐褪去。这场不经意的互动，让他们的关系迎来了关键破冰。这肉竟是蛇肉，蛇肉是我们蛇族的绝对禁忌。这蛇肉汤里被下了药吧？沈星辰喝下后必会发病，到时候必须靠你们10个才能进。你们的目的就是想借此控制他。七主是怀疑属下的厨艺，还是嫌弃这饭菜？若是不满意，属下可以立刻向村长请示，给器主换一批更合心意的人来伺候。不吃，这些人8成会立刻反驳；吃，就会落入他们的下药陷阱，被牢牢控制。不管选哪个，都是死路一条。记住，你可不能吃啊！楚思玉对蛇肉有种族禁忌，叶全渊和冷艳本就抗拒人类熟食，硬拼我们重伤难敌，想要破局，只能我以身涉险，将计就计。啊！七主居然全部把汤喝光了！什么？他竟然为了我们把汤喝掉了？什么？七主居然把我们的汤也喝了！成了，这是成了。今晚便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，你们先把屋子收拾干净，我在2楼等你们。沈星辰以身入局，看似落入圈套，实则早已布下反击之计。这场真假难辨的戏码，既是对敌人的试探，也是对4人团队默契的首次考验。这蛇肉汤里到底下了什么药？你现在怎么样？楚思玉、叶全渊，你们前到楼下偷听他们的计划，查清他们的真实目的和背后主使。叶全渊，你懂制毒，趁机给他们的水里下昏睡药，切勿打草惊蛇。明白。冷艳，你留下协助我。为什么选我？你就不怕我趁机对你不利？时间紧迫，没有时间解释，就是不用拖，你过来就好。我留下你，是因为信任你。在这个诡异的村子里，我们只能彼此依靠。你放心，我会守着你。死人了！死人了！所有人赶紧来院子集合！怎么回事？本周密的反击计划被这突如其来的死人变故彻底打乱，未知的死亡阴影笼罩而来。这场意外究竟是巧合，还是另一场阴谋的开端？郡主，冷艳，全村人朝小楼涌来了，快带七主撤离！走不掉了，村口被村民堵住了，小楼四周也被村民堵住了。冷艳，你守着七主，尽快帮他解毒。我和叶全渊在外围先设法应对，拖延时间，争取机会。
魅魔发情期需与男子亲密才能缓解痛苦，如今全村唯独已是绝境，再被药效折磨，只会彻底失去反抗能力。现如今别无他法，我既是他的夫君，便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受苦。输液的药水起效果，你先出去查看情况，务必小心，切勿硬拼。这些东西的秘密只有我们两人知道，绝不能泄露给任何人。不对，武村根本不是我这个女配该遭遇的情节，这是原书女主的后宫储备地。书中记载，吴村曾遭遇特大天灾，粮食短缺到一子而食的地步。那时村落还是重男轻女，村民为了活命，竟选择食用女子充饥。天灾过后，村里的女子所剩无几，为了延续族群，才彻底颠倒性别观念，衍生出女尊男卑的怪异规则。原书女主当年路过此地，解决粮食短缺，顺势纳入后宫。原来如此，村落的核心问题从来都是粮食短缺，而我的剧情早已彻底偏离了原有的轨道。真相浮出水面，沈星辰既明晰了危机根源，也陷入了新的困境。他清楚知晓，想要化解当前的围堵危机，关键便在于解决粮食短缺这一核心矛盾。可如何不在重走女主老路，不收留多余男子的前提下破局，这也成了他最亟待解决的两难难题。都是你这个外来女人惹的祸！自从你来了，村里就死人了，你必须以命赔命！不用你死，但你得为村落生下对应数量的孩子，填补他的空缺，这是吴村的规矩。你们给我2个月时间，这2个月里，我不仅能让村里其他女人怀孕生子，还能彻底解决粮食问题，让你们摆脱吃老鼠、蛇虫的日子，吃上大米饭、白面和新鲜蔬菜。我们4人现在有的重伤，有的刚脱困，根本没有逃跑的可能。若我没兑现承诺，任由你们处置，绝不反抗。大米饭我小时候吃过一次，那香甜的味道这辈子都忘不了。可村里种啥死啥，后来就再也没见过了。难道你们想让子孙后代永远吃这些肮脏的东西，就不想让他们尝尝真正的粮食是什么味道吗？我们村受诅咒多年，种啥死啥，早就对改变不抱希望了。这些年树虫也快被我们抓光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迟早要回到人吃人的地步。村长，你故意让村民围堵，无非是想逼我接纳村里的男人，但我丑话说在前头，硬塞给我的我一概不接。这要是看上了，我自然会主动带。好，我信你一次。2个月后，若你没兑现承诺，就别怪我们不客气。一场以未来为赌注的交易，暂时化解了全村围剿的危机，但武村多年的诅咒与绝境，绝非轻易能破。沈星辰的承诺，更像是一场未知的豪赌。你真的让村里吃上粮食？那大米饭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还有，村里女人本来就少，还大多是老人，怎么可能让每个男人都有妻主，兑现生育的承诺？放心，我有办法。再说了，长得好看的男人多几个在身边也不错，不是吗？沈星辰刻意避开具体方案，留下满脑子疑问的3人，而他口中的粮食计划与生育承诺，仍是萦绕在3人心中尚未解开的悬念。这些村民真是多此一举，都带了铁链还捆绳索。
我有办法彻底解开你们的铁链。七主，你说的大米饭、白面真的存在吗？村民为何如此厌恶鼠虫？在花巢，鼠虫本就是常见的食物。哼，他以前可没心思管这些。为了谢明爵，他能凌晨起身去采朝露，还带虎符队走遍全城为他寻找奇珍异宝。怎么没见他对我们这么上心过？以前是我瞎眼，错把榆木当珍珠。谢明爵那种虚伪小人早已是过去式，我与他再无任何关系。这5村的男子当年为了生存食用女子，才衍生出如今女尊男卑的怪异规则。说到底，也是他们自作自受。但更重要的是，这些男人的利用价值。二皇女的追兵迟早会找到这里，盲目逃亡只会死路一条。不如就以5村为根基，天启军粮食危机收拢人心，让这些壮硕的男人收为己用，积蓄足够的力量后，再返回帝都，夺回属于我的皇太女之位。到时候，我要做有权有钱的躺平女皇，静静等待系统带我返回现代。沈星辰变得越来越不一样，能轻易解开玄铁铁链，还总能拿出各种怪异的东西。他绝不是以前那个胸无点墨的草包废物。不管他变得如何，眼下先活下去最重要。他现在的所作所为，至少是在为我们所有人谋划。他没有灵力，还容易犯魅蒙蔽，就算真有异常，以我们3人的实力也能轻松应对，何必纠结太多？他这是睡着都会犯魅魔病了？深夜突发的魅魔异状，再次将4人推向未知的困境。沈星辰意识混沌，3人戒备不已。这场突发状况究竟会引发怎样的混乱？又能否顺利化解？冷艳，能得七主这般青睐，可是你的福气。我去门口守着，防止村民意外闯入。这可是狐狸一族情欲难控时才会显露的本能标志。冷艳，你这是藏不住心思了。我就是饿了，想找吃的，不小心扑到你身上的。哼，我怎么会对这个曾经残暴的废物魅魔产生感情？一定是昨夜被他纠缠所致。七主，快跑！这些东西太诡异了。昨晚被你那般欺负，我现在心里害怕，没力气打架。别闹了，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？今晚让你媳妇回来，任你抱，快参战！哼！外敌环伺，战友身陷险境，冷艳的抉择关乎众人生死。沈星辰孤身闯入树林，究竟是为了躲避危机，还是另有破局之法？这场突如其来的入侵，又暗藏着怎样的阴谋？他即便暂时离开，也从未这般不管不顾。今日竟独自逃窜，我这份失控的情绪，到底是其他懦弱，还是……
村长经验老道，不可能轻易遇害，想必是带着部分村民藏起来了。这村落诡异至极，他们能存活多年，说不定藏着破局的关键。原来他们是想引海水入村，用海水淹死入侵的怪物。此次正值枯水期，海水距村落还有不短距离，底下定然藏着排水暗渠，就算挖通入口，海水也难以在短时间内淹没村落，纯属白费力气。都是你这个妖女！若不是你带来外人，怪物怎么会找上门？杀了我，怪物也不会消失，反而没人帮你们。我实话告诉你们，现在海水根本流不进村落，你们这样只是白费力气。我有办法让海水准时抵达，保大家活命。之前承诺帮你们找七主的事也能兑现，但你们必须听我指挥，立刻全力挖通路口。I see what I see。挖通路口后，立刻往山顶跑，海水会暂时困住怪物。你还回来做什么？是来给我们收尸的吗？先让七主走，海水能暂时困住他们。冷烟抱着沈星辰，耳边海浪声与怪物嘶吼交织，心中瞬间通透。他终于明白，沈星辰早已知晓今日是海水倒灌的节点。所谓施法，不过是顺水推舟。骨头像散架了，魅魔体质还偏偏这时候作乱，不能晕过去。七主，别管我，带叶群渊、冷艳立刻往高处跑。可是你，海水马上就到，快！沈星辰精心谋划，海水破局之计完美落地，入侵的外敌被尽数覆灭，这场致命危机彻底解除。别乱动，你从山上跌落时伤势极重，能活下来已是万幸。七主，是冷艳救了你，他用狐狸一族的独门医术为你疗伤，忙了整整一夜，眼下去附近山上探查情况了。没想到他看着嘴硬，倒是这般细心。这份情我记下了。疼痛感居然几乎消失了，只剩些许乏力。兽人医术也太神奇了。大家都没事吧？村民们怎么样了？我们都安然无恙。幸存的村民在不远处的空地上准备饭菜，都安置妥当。放心吧。追杀我们的怪物几乎全被海水淹没，目前没发现任何幸存者，短期内不会有危险了。哦，对了，这个给你。楚思玉，你拿这东西干什么？快拿走！七主先前不是最喜欢吃老鼠吗？你还说老鼠肉质鲜嫩，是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，怎么现在……原主这口味也太离谱了，还好我不是他。两人间的短暂疏离，无声凸显出沈星辰与原主在饮食习惯上的巨大差异。原主将老鼠视作美味，如今的沈星辰却对此本能排斥。
冷艳去哪儿了？这几天怎么一直没见到她？他知道你因为老鼠的事没了食物，便独自外出，想为你寻觅新的食物来源。原来冷艳不是故意消失，竟是为了我的饮食。这个嘴硬的狐族兽人，总用这种无声的方式表达在意。都是你这个妖女！要不是你，我们的村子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兽人医术与人类体质相悖，灵力施治不仅无效，怪异的手法还引发了村民的误解。别碰他！你这个怪物是想害死他吗？现在有2条路，一是我们直接离开，不管这些村民，但他们大概率活不了；二是说服他们接受真相，带他们走出村庄。可他们对外面极度恐惧，宁死也不愿踏出村子，只怕海水退去后重建家园。2条对策均陷入僵局，楚思玉面露难色，叶全源也沉默不语。村民的固执与偏见让他们难以推进任何计划，局面陷入停滞。乌村村民若是能为我所用，便是争夺皇位的重要助力，绝不能轻易放弃。不能去，村民情绪激动，失了理智，会伤害你的。我们有生死契约，你若死了，我与整个狼族都将陷入绝境。我不想死。放心，他们只是普通人，你变身狼人便能轻松应对。我们不能就这么放弃。住手！我能治好他们。我来治这些病人，若是治不好，你们再弄死我也不迟。对于走投无路的村民而言，这是目前唯一的希望，即便心存疑虑，也不愿轻易放弃。你是花朝顶尖药师，能解决兽人各类疑难杂症，为什么对人类的怪病束手无策？人类与兽人的身体结构差异太大，医疗体系也完全不同。我所学的医术对人类病症根本不适用。这一术局限的背后，藏着的是2个种族的深层差异。想要打破隔阂，绝非易事。村民们一边坚持不能信妖女，一边又被别无选择的现实裹挟。争执许久后，终究选择妥协。让你试一次，但我们全程看着，要是敢耍花样，立刻把你扔去喂海怪。这不是什么怪病，只是普通感冒。感冒是什么？楚思瑜是花招顶尖药师，怎么会对这么简单的病症束手无策？反倒越治越重。你之前是怎么给他们治病的？用了什么药？遵循花朝传统，以老鼠为主料，加入我的独家秘方熬制老鼠汤，连续喂服3日，以往兽人患病和这个都能痊愈。原来是这样，兽人医术和人类生理根本不兼容，再加上用老鼠入药这种荒谬做法，才把病情拖重了。这个世界居然觉得老鼠万能，看来楚思雨的所谓顶尖医术，也只是用于兽人族群。去帮我找些干净的水来。放心，半天之内，他们的发热、咳嗽症状就会好转。沈星辰以用时间见证效果的姿态展现自信，也进一步稳住了村民的情绪。村长，那白色小片是什么东西？真能救柱子他们吗？楚思玉那神医都治不好，这小娘子的东西能管用？之前还说她是妖女，现在真能信她的话？亏她还顶着神医名头，治了这么久，反倒越治越糟。乌村的规矩，男人的话不可信，女人的话多少能信几分。再等等看，自有分晓。这番话直接压下村民质疑，为沈星辰争取到关键的信任空间。沈星辰妖女的负面标签正逐渐被可能的救命人形象替代，聚居地的气氛从剑拔弩张
慢慢变得缓和而充满期待。出现后，他对我的树立入根在后。在花朝，老鼠本是人人追捧的美味，为何他如今闻之欲吐？被冷落时竟会失落，这与以往被他大骂羞辱时的麻木截然不同。这种纷乱心绪，到底是什么？你最近很不对劲，是不是在意沈星辰的看法？没有的事，我只是在想后续的逃生计划。别自欺欺人了，你已经对沈星辰动了真情，没想到你堂堂蛇族也会栽在一个魅魔手里，这辈子怕是要沦为他的奴隶了。这个被他忽略的温柔瞬间，此刻清晰浮现，让楚思雨隐约察觉自己的动情并非毫无缘由，源于沈星辰脱胎换骨的转变。从往日的肆意打骂到如今的默默守护，这些细微变化早已在他心中埋下了情感的种子。楚思玉对妻主动情也正常，你本就是他的男人，何况我们与他有生死契约，本就只能是他的人。如今他不再打骂我们，还能想办法让大家好好活着，这就足够了。纠结那些儿女情长，不如想想怎么活下去。你难道能解除这份生死契约？三人心中隐约推测，大概率是服用了感冒药的病危村民并且好转。沈星辰的治病赌约即将迎来关键结果，他们都清楚，这场赌约的结果将直接决定他们在无村的处境。局势即将迎来重要转折，从最初的敌视戒备，到如今的默认跟随，沈星辰的改变早已悄悄影响着三人的态度，悄然拉近了彼此的距离。此前对沈星辰敌意十足的村民见状，纷纷围拢过来，层层叠叠将他环绕。叶全渊心头一紧，生怕村民突发恶意，身体下意识绷紧，随时准备变身狼形，护住沈星辰。我家那口子刚才还奄奄一息，吃了您给的白色药片，现在已经能坐起来喝水了。我儿子烧退了，还能开口说话了，多谢神仙救命。此前妖女的骂名彻底消散，救世主的光环悄然笼罩在沈星辰身上，村民态度实现戏剧性反转。神仙，村里好多人都开始咳嗽、头痛、流鼻涕，还发起了热。以前村里只要出现这种情况，没人能活下来。求求你，再赐我们白色药片吧！神仙救救我们，我们不想死啊！事态比想象中严重，看来不是个例，得赶紧检查清楚。这不是普通感冒，是传染性极强的病毒性感冒。在古代这种落后的医疗条件下，很容易大规模扩散致死。普通感冒药只能暂时缓解，根治必须输液。可输液设备都在诊所空间，当着这么多村民的面拿出来，我的穿越者身份和诊所空间的秘密必然暴露。沈星辰深知冷夜三人值得信任，可村民心思难测，前一秒还对他喊打喊杀，但绝不敢冒险暴露秘密。如何在守住穿越者身份与诊所空间秘密的前提下，治好所有村民，成为眼下最棘手的难题。天无绝人之路，椰子能派上用场。只要治好所有人，他们必定对我死心塌地。治好村民，收服乌村势力，这就是我登陆皇位的第一步。传书一场，与其被动逃亡，不如主动布局。活着掌权才是硬道理。叶全烟心中沈星辰其性命的认知愈发坚定，只要有任何风吹草动，便会第一时间冲上前守护，是团队中最可靠的武力保障。治病需借天地灵气，随我下山往海边去。
爬上去摘20个椰子下来。要不去试试，真有用吗？能行吗？神仙，这圆滚滚的东西真能治病？天机不可泄露，照做便是。楚思玉，你是花朝顶尖药师，可见过这种治病法子？从未见过，这些器具和手法闻所未闻。我也不知七主竟懂这般医术。他近来太奇怪了，以前残暴张扬，心思一眼就能看穿，如今不仅懂这些诡异本事，还屡屡成事。你们不觉得他要么是变了，要么是被换了？当年他为皇太女，男宠成群，如今只剩我们3人。一来是我们修为深厚，家族有依仗；二来是我们能摸清他往昔心思，提前自保。可现在的他像一团迷雾，你们明明有机会尝试解除契约，却始终留在他身边，到底在盘算什么？你是不是从未得到过七主宠爱？七主以前只抱过我，从未有过实质关系。我们兽人男性从小就被教导如何取悦女人，可我从未有机会对她施展。别跑偏了，我们敞开心扉说真话，到底要不要继续跟着他？你们在这嘀咕什么？有什么事瞒着我吗？他是我在海边捡的，一直说鱼话，我听不懂，你们帮我翻译翻译。美人鱼用歌声蛊惑人心的传说，绝非空穴来风。紫星辰身边本就只有我们3人，如今多了这么一个容貌绝艳的异族，难道他又要添新的男宠？3人的猜疑被突然出现的美人鱼打断。原本就复杂的团队关系，因这个新变数，更添了几分不确定性，前路愈发扑朔迷离。青丘狐狸才是天下最美的生物，这人鱼不过是能熬成鱼汤的凡物，根本不配让七主另眼相看。别乱动！再敢挣扎，我一巴掌拍死你！我是不是哪里得罪他了？这般不顾七主颜面，该好好惩戒才是。七主误会了，冷艳并非针对你。青丘与海中生物向来熟络，他是着急查看人鱼的伤势，才失了分寸。依我看，冷艳怕是因为七主身边多了个男人，吃醋了。未必，这条人鱼来历不明，说不定是追杀者派来的诱饵。我们不能掉以轻心。七主时而聪慧过人，时而又单纯得很，实在难以捉摸。往后行事，我们需加倍谨慎，护他周全才是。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我只是海中微不足道的小角色，无意打扰，还请姑娘莫要怪罪。冷艳，你太凶了，他伤得这么重，你该温柔一点才是。记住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此前因猜疑积累的不满，与当下被忽视的醋意交织。冷艳毫不掩饰怒火，将情绪直接对准沈星辰，两人矛盾彻底公开化。我已经检查过他的伤势，不仅外伤严重，五脏六腑和修为都受了重创。我的那些医疗法子根本没用，你们修为高深，能不能出手为他诊治一番？这才是沈星辰急于让3人靠近人鱼的核心原因。他虽带回人鱼，却对其严重伤势束手无策，只能寄希望于3位实力强劲的夫君。逃亡路上自身难保，你却要救半路捡来的陌生人。我们过去说。对一条来历不明的人鱼，你提温柔？可此前对我、对叶全渊、对楚思玉，你只有打骂与羞辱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温柔？我们陪你出生入死，换来的只有冷眼和苛责。他不过是个陌生人，却能得到你特殊对待。两人心中满是疑惑。冷艳是青丘最擅长掩藏心事的狐狸，向来冷静自持。
如今却情绪失控。究竟是没控制住对沈星辰的真情，还是故意试探他是否真的改变？亦或是向燕正顶撞后，他是否还会打骂？这条人鱼看似柔弱无助，实则绝不简单，暗藏未知风险，必须多加留意。这就是我说的温柔。上次我被牛头怪物撞飞，身体明明异样，醒来却完好无损，是你出手救了我吧？这几天你躲着我，对我发脾气，是不是因为我关心人鱼，却忽略了你？我预想过他发怒惩罚，却从没想过是当众亲吻这么亲昵的举动。怎么办？大脑一片空白，好想赶紧逃离。我去巡山查看追兵，楚思玉，你照看人鱼。没想到他这么纯情，有点甜。想来穿书后亲近自己喜欢的帅哥并无不妥，钱、权、男人、天下，我又为什么不能全都要呢？看来这是魅魔体质的本能反应，原来我的身体早已对异性产生渴望。那人鱼眼神深处藏着不为人知的心思，既非羡慕，也非嫉妒，更像是一种算计与折服，为局势添了几分隐秘的凶险。叶全渊，查看村民恢复情况，确保服下丹药。楚思玉，麻烦你照看一下他，我离开一会儿，别来干涉我。药物已经产生抗体，魅魔体质的本能快压制不住了，不与异性结合就会死，必须尽快找到解决办法，只能到无人处给自己扎针缓解。体内欲望愈发汹涌，理智快被魅魔体质吞噬。魅魔一族向来怕水，可我不能死。怎么西楚追奴追到海竹木？两人之间的氛围悄然转变，过往的相互试探与彼此戒备渐渐褪去，正是迈入情感与身体双重绑定的新阶段。那份超脱生死契约的真情实感，在无言的沉默里愈发浓厚。沈姑娘，我们村落被洪水淹没，就算回去也难以重建，更不想再困在原地等死。只要你给我们一口饭吃，我们全村人都愿意以命相托。追随你左右，我们有精湛木匠，也有懂经商的能人，藏有不少金银财富，并助你争夺天下。书中确实提到过乌村村民藏有财富，他们主动归附，正是我目前需要的助力。多谢各位信任，先找安全地方安顿了，后续之事我们再从长计议。刚建立的信任与归附局面瞬间被打破，所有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笼罩在未知恐惧中，一场新的生存危机正悄然降临。魅魔向来怕水，他明明不会游泳，当时却毫无惧色走向我，太反常了。我会带领大家建造一座坚固的城池，你依旧是城主。外界74岁的女子都能赚大钱，身边围绕着美男子。你正值壮年，难道不想成就一番大业，体验不一样的生活？好。
们好几次，凭什么不信他？沈姑娘是我们全村的救命恩人，村长肯定和她达成了对我们有利的协议。我们的村落没了，男人没了依靠，只有依附沈姑娘才能生存下去。我不赞同，他治病用针扎人，这是对身体发肤受之父母的亵渎，更是对我们男人的羞辱。这样的人怎么值得我们依附？别吵了，先想想该怎么办。救过咱们好几次，凭什么不信他？救人是他，害人也可能是他。先听他解释再说吧。解释什么？都住口！沈姑娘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没有她，我们很多人都活不到现在。麻子，你不知感恩也就罢了，还在这里挑拨离间。若是觉得沈姑娘不妥，你可以离开。吾村容不下忘恩负义之人。根深蒂固的男从女理念束缚着麻子，再加上村长威严慑人，纵有不甘，他也没了反驳的勇气。村长的态度彻底震慑了众人，原本摇摆的心思归于一致，归附沈星辰的共识就此筑牢。这美人鱼也太粘人了，根本甩不开。正好趁此机会，把叶全渊他们叫来，一边商议建成的事，一边也想办法解决他粘人的麻烦。去通知叶全渊、楚思玉和冷艳。是。等会儿开会绝不能提及老鼠，听到没有？我记住了。七主这般着急召集我们，莫不是想找人鱼的麻烦，炖一锅鲜美的鱼汤？胡说什么？他是人鱼王子，能操纵水族，是我争夺皇位的重要助力。我拉拢的是他的实力，不是他的容貌。七主向来钟爱美丽之物，如今却说看重实力，倒是让人意外。再瞎说，我就侵略你！以前沈星辰生气会打骂惩罚，如今却用亲吻表达愤怒。若惹他生气，能换来这般甜蜜惩罚，就算故意激怒他，好像也很有趣。果然没错，冷艳分明对七主动情了，只是他自己还未察觉。七主特意带我们来此，想必有重要事商议，不知是关于人鱼，还是后续的打算。我已和村长商定，接下来将带领村民寻找新家园，构建一座新村落。楚思玉，你不仅是花朝顶尖药师，更是百年难遇的治国人才。花朝国师的名号绝非虚传，创建新家园、安置村民的核心任务就交给你了。放心，属下定不辱使命。七主竟有如此构想，实在厉害。确实很不错，布局合理，兼顾了居住与生存。七主，这是否就是你对新村落的构想？选址可有初步打算？建成需平整土地，附近唯有被淹没的乌村地势开阔，清理后便可使用。五村旧址易遭水患，非长久之计。往东8里有一处小盆地，地势平坦，水源充足，且易守难攻，才是理想之地。七主，选址之事交给我先去探查路况，扫清潜在危险。叶全渊是狼族少主，幼时被父母用极端方式培养，沦为原主礼物后饱受打骂，却始终未黑化，骨子里藏着绝对的忠诚与强悍。不必急于探查，你的核心任务是保护好自己的安全。谁敢伤七主分毫，须先从我身上踏过。不好，那些东西追过来了。沈星辰已是被流放的废物，对朝政毫无威胁，为何总有人紧追不舍，非要置我们于死地？这场系列的关键在于契约绑定。叶全元极度畏惧死亡，而未解除契约前，我便是他的命。这种基于生存的忠诚，远比虚无缥缈的承诺可靠。往东走，
有叶全元这层保障，至少能在追兵中为我们争取一线生机。星辰，你怎能如此糊涂？当年你为我舍命挡险，说过此生唯我不嫁，如今却躺在别的男人怀里，何其不解！不过念在旧情，我可以给你一次机会。归顺二皇女，我认你当妻主，往后你做逍遥王爷，我陪你游山玩水，不比跟着这群亡命之徒强。放我下来，有我在，定保你安然无恙。三人皆误以为沈星辰对谢明觉旧情难忘，要主动归顺。叶全渊怒火中烧，拳头紧握，冷颜脸色阴沉如敷冰霜。楚思瑜眉头紧锁，三人眼神短暂交汇，竟默契地生出了不如先行离去的念头。忘了上次我让你滚的警告，还敢来纠缠？沈星辰，我是以二皇女的名义邀你回去，你别不识好歹！前后皆无退路，我们无处可逃了。都给我抓活的！我要让他付出代价！大人，二皇女明日便要大婚，迎娶尚书嫡子，您这般为她效力，她未必真心待您，不过是需要您干活罢了。放肆！二皇女的心思岂容你妄议？再敢多言，我砍了你的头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抓人！谁敢伤了沈星辰，我扒了他的皮！谢明绝对二皇女的盲目依附，也悄然暴露了这群追兵背后真正的主使，正是二皇女。这些东西生命力真顽强，居然能愈合。和山谷里淹死的怪物不一样，难道是新批次的敌人？楚思玉，等会儿我拖住他们，你幻化成蛇身，再替水从海水里逃离。该死！狼族天生怕水，海水里我无法完整幻化。快跳进海里！楚思雨是蛇类，肯定擅长游泳。等稳住身形，我们就能趁机突围。像是千万只蚂蚁啃食骨肉，又像皮肤被生生剥离。难道我落入谢明觉手中了？书中我被千刀万剐的结局，不会要应验了吧？
是我救了你，你安然无恙。楚心瑜他们3个呢？他们怎么样了？他们皮糙肉厚，没什么大碍。倒是我为了救你们，累得够呛。哎，我用鱼尾拖拽你们4个在海洋前行，鳞片都快脱落完了，你还死死拽着我的鳞片，扣落了好多。原来刚才的剧痛不是我自己受伤，是他掰我手时的牵扯痛，真是太丢人了。这里是墨玉的专属领地，藏于深海秘境之中，隐秘而安全。只要你留在这里，无人敢冒犯，安心放松就好。你醒来就只关心那3位夫君，都不问问我的情况。我本只想救你，是你死死拽着他们，我才顺带把他们一起救下的。你们3个总奇丑，根本配不上你。我叫墨玉，你以后叫我阿玉就好。你一直盯着我看，我身上好热，你摸摸就凉快了。我想成为你的男人，我救了你，你以身相许好不好？这番大胆炽热的求爱，让沈星辰陷入两难。一边是魅魔体质难以抑制的本能渴望，一边是对这份突如其来情感的迟疑。后退，别过来！姐姐，叫我阿玉吗？好想扑到他，怎么办？我好像控制不了自己了。这美人鱼向来扮猪吃老虎，表面和蔼无害，实则心狠手辣，对待敌人从不留情，甚至会将其彻底吞噬。若顺从本能，日后必遭杀身之祸。我救他本就是为了让他投降，并非动情，绝不能糊涂。姐姐是厌弃我了吗？若是这样，我便撕了这张脸，画一张姐姐喜欢的。别碰自己，我没有厌倦你。他的疯批属性比冷艳还深，其实对自己、对他人都很辣的，病娇性子。不能与疯批硬碰硬，得想办法稳住他，然后进入小诊所。寒水一定是屏障，小诊所被隔绝了，这张底牌失效了，我彻底无计可施了。忍不了就不用忍，我是真心爱慕你，任凭姐姐处置，绝不会伤害你。沈星辰望着墨玉，心中再清楚不过，他是此刻唯一能化解自己体质危机的途径。又念及小诊所被海水隔绝，底牌尽失，自己随时可能因魅魔体质发作丧命，心中坚守的理智防线正一点点瓦解，只剩一个念头在心底盘旋，不如两眼一闭接受，总比死好。这个吻让沈星辰陷入了无法回头的局面，魅魔体质的本能与内心的挣扎也在此刻彻底落定。怎么办？控制不住了，魅魔本能彻底占了上风。姐姐，你真的好美，美得让我无法自控。你呀，放着自家男人不要，偏要找个长鱼尾的野男人。是沈星辰主动想跟我在一起的，你们凭什么阻拦？
难道连他选自己喜欢的人的权利都要剥夺吗？陆地上本就不与水族结亲，你速速离开。她是我们的妻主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插手。你们以为他现在的燥热只是他的体质发作？我在这住所里点燃了一种香，能让人心情愉快，卸下所有防备。我这香有个特点，除了我，无人能解。你们要是不信，大可进去试试，看看你身边这位冷艳公子能不能化解姐姐的怒气。这一番话如同一记惊雷，让三位夫君脸色骤变。他们终于明白，沈星辰的反常并非单纯体质发作，更像是受了迷香的影响。迷香危机应该比想象中更严重，旗主现在的处境，恐怕陷入了只能依赖人鱼的被动局面。我体力可比你们好多了，能好好照顾姐姐。你们还是走远点吧，免得待会儿听见我和姐姐的动静，害羞的无处躲。这番挑衅彻底点燃了矛盾引线，墨玉对沈星辰势在必得的态度暴露无遗，一场围绕着沈星辰的激烈争夺愈发激烈。沈星辰不见了，他不在报名。你少在这里装模作样，肯定是你把他藏起来了吧？叶泉与楚思月，快过来帮忙！这只浑身腥臭味的鱼妖，根本不配和我们共享基础。深海是墨玉的主场，陆地出身的冷艳与叶泉渊战力被大幅削弱，其威力大打折扣。而墨玉的招式尤其是深海之力，威力更甚。此刻楚思玉隐藏的秘密悄然揭开，他从未与沈星辰签订灵魂契约，留在他身边并非出于忠诚，而是觊觎他顶级魅魔的体质，企图将其炼成魅影丹影，借此实现称霸大陆的野心。而他库洛族族长的真实身份也在这一刻暴露无遗。别打了，你们要是不信，就去亲自确认。再浪费时间，沈星辰可能就彻底失踪了。谢明觉得追兵中不乏螃蟹，大虾等水生怪物，说不定是他们趁乱潜入，把星辰绑架了。好，我就信你这一次。若找不到星辰，我定不饶你。这大蚌四周密不透风，外壳硬得离谱。唯一入口附近还有我们4人看守，既没异物闯入的痕迹，也没有沈星辰强行离开的印记。他怎么就凭空消失了？这根本不合常理。根本没有沈星辰的踪迹，一定是你把他藏起来了。说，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是不是伤害了妻主？我真心喜欢漂亮姐姐，绝不可能伤害她。不知道她为什么会不见。你只是一条鱼，根本不是人，谁知道你安的什么坏心思？就在2人剑拔弩张之际，一旁的楚思玉始终双手负后，静力观察。他早已从墨玉身上捕捉到若有若无的同族气息，再联想到用魅魔炼药是库洛族机密的族规，心中对墨玉的身份生出极大怀疑。难道他也是库洛族人？若真是这样，他的目标恐怕也和我一样，是沈星辰这枚炼药至宝。满嘴胡言，快说，沈星辰到底在哪里？不说，我现在就掐死你！冷艳，住手！再冲动下去，妻主可能只剩一堆白骨。楚思玉虽心怀炼药的阴谋，但此刻找到沈星辰的目标与众人一致，暂时成为引导局势的主导者。这是你的地盘，全程都在你的监视之下，星辰却凭空消失，无话可说。在自己严密掌控的深海领地丢了人，既是对墨玉深海霸主权威的公然挑衅，更让他颜面尽失。
他早已在深海散播沈星辰是自己皇后的消息。如今心上人在眼皮底下失踪，无论面子还是心意，都容不得他退缩。姐姐，你看看你现在这副模样，真是让我心疼不已。姐姐活得这么痛苦，不如我送你归西，一了百了，也算是成全姐妹情分。大小姐真厉害啊，太精彩了！必须抢先一步夺回沈星辰。这枚炼药之宝，绝不能落入他人之手。墨雨抬手结印，调动深海所有势力，对秘境及周边海域展开全方位排查，搜寻线索。四人虽各怀心思，彼此戒备，但找到沈星辰成为当下唯一的共识。临时结成了脆弱而危险的同盟，所有注意力都聚焦在寻找沈星辰的下落上。姐姐哭起来真惹人疼，罢了，今日便饶你性命。不过，你勾引我那3位夫君的账可没算。等日后我成婚，我定要当着你的面，与我的夫君们好好恩爱，让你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郎情妾意。心肠如此歹毒，根本不配当这书中女主。此仇不报，我誓不为人。阿皇女，大事不好了，有紧急要事需你即刻处理。哼！我原本以为原主的仇恨与我这个穿越过客无关，可亲身经历这一切后，我真的没办法再以旁观者的心态来对待你。沈天卫，你施加在我身上的痛苦，我必100倍、1000倍奉还。若不能亲手让你承受同等折磨，我便往来这书中世界一趟。沈天威的钥匙。沈星辰还在诊所中专注疗伤，对外部的致命危机一无所知，寻期救援的希望彻底破灭。他的穿书之旅从孤身面对的个人绝境，陡然升级为团队团灭的生死困局。剧情直指穿书提前结束的终极悬念。真是没想到，你们竟对一个废除的皇太女死心塌地。明明只要归顺我，我便能助你们解除与沈星辰的契约，从此自由无拘，何乐而不为？我本已特意传递消息，给过你们机会，可你们偏偏不识趣，非要我亲自出手捉拿，倒是让我刮目相看。这倒是有趣。一条人鱼竟也这般头脑简单，与沈星辰相识不过数日，便甘愿舍命相救，想来是还没领略过他床上的风情，就被迷晕了头吧。不如归顺我，做我的洗脚男婢，日后我高兴了，或许还能赏你几分体面。是你眼瞎，看不出漂亮姐姐的好。沈星辰比你美上千百倍，心性更是比你纯良万倍，为他舍弃性命，我心甘情愿，在所不惜。再说，你这般颠倒黑白，不如找楚思玉好好治治你的眼睛，免得日后看错更多事。你是来救我们的，沈星辰在哪里？他已改过自新，并非传闻中那般不堪，还请你放过他。这质地，这含义，和当初穿透我琵琶骨的铁链一模一样。是他
竟然一直是他在背后算计我们，追杀我们的势力，是不是你指使的？你为何前后态度反差如此巨大？我当初巧言令色，不过是为了让你对付沈星辰，你还真以为我看重什么姐妹情，渴望天下太平？哼！醒醒吧，那些全是谎言。哼！给你们以炷香时间考虑，归顺我便能活下去。若执意选择沈星辰，那就只能死路一条。哼，你之所以千方百计针对星辰，不过是因为你处处不如他，嫉妒让你面目全非。给我往死里打，打到他们想清楚为止。沈天威的温婉式假面，帝都神府密室，苍白设计的刑具，夜半分毫皆源于此。他视人命为玩物，以施虐为乐。取提骨刀来，我要亲自剔出他们的骨头。住手！妹妹真是好兴致，独自观赏这般精彩好戏，也不叫上姐姐。放了我的男人，让你的奴才滚远点，我便放你生路。这银针涂有剧毒，稍一用力，你便毒发身亡。银针根本没毒，若他敢赌，我便毫不胜算。星辰，你快走！住口！我既来就没打算独自离开。放了他们，都按他说的做。别废话，立刻跑，不许回头！你们再不跑，我现在就死在这里。这次就饶了你。银针上是强效补药哦，妹妹好好享受。沈星辰实力不足，只能用诊所的新奇东西反击，筹码不过是沈天威的恐惧与忌惮。漂亮姐姐，刚才吓坏我了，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妻主五脏受损，且地牢迷香与魅魔体质叠加，必须尽快与男子结合，否则可能因为灵力暴走而丧命。该死，都到这时候了，还要靠这种方式活，太屈辱了。我来，为了漂亮姐姐，我愿意付出一切。你个半路捡来的鱼妖，也配碰他？滚！我来吧，我熟他的性子，不会让他太难受。我清楚他的伤处，能精准避开痛处。既然都想争，就打一架，谁赢谁有资格救姐姐。沈星辰瘫坐在地，脸色苍白，陷入屈辱与绝望，而身边4人的争奇之战，让这场生存危机更添焦灼。记住，你现在状态危急，我们来帮你。这衣裳古怪的很，既无盘口，也无系带，到底要怎么解？不许碰我！谁敢进来，我就死给谁看。系统现在状态异常，不宜贸然靠近，免得刺激到他。伤口已经深得见果，再不及时医治会丧命。我去查看他的伤势，你在外面放哨，防止墨玉和冷艳回来掀翻食物。叶家独一部分家，我比你更懂如何兼顾外伤处理与体质隐患，而且妻主向来偏爱我的功夫，我更适合照顾她。你根本不只是盼着妻主活着，你对她早有不一样的想法。
正统药师远比毒医更合适。论医治，我才是最佳人选。七主，你是不是厌恶我了？以往你发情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，如今却躲着我，宁愿自己硬扛，也还是不愿让我帮忙。真白打了，根本拦不住。既然躲不过，那就随他吧。狼果然比狐狸更阴险，竟被他抢先一步，真是会做收渔人之力。我们不能一直守在这里浪费时间，应该前往乌村，把幸存的村民带回来。七主要想登上帝位，必须争取民众支持。他此前废黜皇太女的身份，让声名受损。如今唯有协助武村村民重建家园，才能笼络人心。既然要去乌村，顺便把墨玉也带走。人鱼临水难存活，他留在这里只会日渐虚弱。主司玉对墨玉的生死本就毫不在意，此番独自下山更是另有盘算。他暗自忖度，若墨玉在缺水的山巅撑不住死去，届时便可取其肉充饥。沈星辰猛然惊觉，自穿越而来，竟从未好好沐浴过。长久积累的污垢与黏腻感缠附周身，让他对一场彻底的洗浴渴望瞬间达到顶点。我感受到附近有水的气息，大概率是天然温泉。我们可以前往温泉边休养，既能清洁身体，也能让七主疗伤。别有用心，分明是想趁机接近七主。从始至终我都对你一心一意，你看不到我为你做的一切吗？为何你总是忽视我的心意，反而对这些外人另眼相看？山巅平台的气氛再度陷入紧张对峙，一边是沈星辰对温泉的迫切渴望，一边是冷烟的委屈控诉，局势再度僵持。不行啊，太臭了！大家伙儿想必都已经许久未曾沐浴净身了吧？如今就连这石屋也已然坍塌毁坏，不如我们先找个地方洗个澡，再静下心来，好好琢磨琢磨接下来究竟应该如何行事。沈星辰，搞什么？这只臭狐狸不是最喜欢看我出丑吗？怎么还生气了？冷艳，要不你也一同前去清洗一番吧，可好？你长这么好看，怎么也不能被这些脏衣服给遮住了光不是？沈星辰居然说我长得好看，他终于看到我的好了，他果然还是有眼光的。我才是青丘最美的狐狸，他可不曾夸赞那条鱼长得好看，唯独对我说出了这般赞美之词，这不就意味着在他眼中只有我才是值得关注和称赞的吗？没错，一定是这样的。这就乖了，真奇怪。算了，赶紧洗澡要紧。漂亮姐姐，我们去温泉洗澡吗？太好了，到了水里就是我的主场，看我怎么把这些个陆地上的东西摁在水里头死命揍。停，我先进去洗，你们在外面等着。啊？为什么？一个一个来，不许一起。冷艳，到你了。你的衣服也脱下来，我帮你洗了，顺便给你搓搓背。搓搓背。
不知道，我们去看看。为何看到七主和冷艳在一起的画面，心脏感觉这般不适？这种感受好陌生。七主，这里也要洗？可恶！这只骚狐狸竟敢偷学我的独门撒娇绝技，那是我的，只有我才能对漂亮姐姐撒娇。臭狐狸，你给我等着！山洞内温情脉脉，山洞外怒火暗藏。沈星辰的无意偏向，让几人间的情愫纠葛愈发浓烈。一场围绕着他的暗斗，正借着温泉的水汽悄然升起。那只骚狐狸，竟然敢对漂亮姐姐这般撒娇！如果我冲进去，漂亮姐姐怕是一定会不高兴的。她救过我的命，冷艳是她的夫君，我不是。不行，我也要成为漂亮姐姐的夫君。可是，要怎么才能成为夫君？给漂亮姐姐生个孩子？可我是雄性人猿，又不会怀孕，这可怎么办？对了，乌卡，我可以去找他，我一定要成为他的夫君，永远和漂亮姐姐在一起。为何？你到底为何要这般做？什么为何？爹娘向来偏爱你，明明传位规矩是传长不传幼，他们却执意要把皇位传给你，全族覆灭，爹娘惨死，这一切都是你害的。我不要皇位了，我愿意放弃一切，我会用一生证明，爹娘也爱你，你放过我们好不好？你也去死吧！就这样死了吧。这个小小的人类女子，怎会有这般力气？居然能直接把我背起！要知道，连哥哥都抱不动我。只要我们还活着，一切皆有可能。死了的话，所有遗憾就永远只能是遗憾了。你想做的事情，就永远都做不成。我不能死，我要为爹娘报仇，要夺回被侵占的海域，要让哥哥与龙王血债血偿。从那一刻起，墨玉便暗下决心，一定要成为漂亮姐姐沈星辰的夫君，永远陪在她身边，守护她。乌卡，快告诉我，我要怎么做才能成为沈星辰的夫君？夫君？小子，你可知他是什么人？她是我姐姐，是我的救命恩人。你一心想追随守护的沈星辰，并非普通人类，他是顶级魅魔。这种顶级魅魔可是用来炼制长生不老灵丹的绝佳材料。这灵丹不但能令人长生不老，还能突破修为瓶颈。而炼丹的关键便是需要男子与他交合，引出他体内的精气。我不管他是什么，我只要和他在一起。那你父母的仇呢？你也不管了？赤儿，
你可知你并非他们亲生？你说什么？而你的哥哥，他也不是无缘无故变成那个样子的。陷害他的人也是魅魔。您的意思是，杀了我父母的凶手可能是沈星辰？不可能！漂亮姐姐她不可能是那样的人。唉，老夫只说凶手可能是魅魔，可没说就是他。傻孩子，要知道这天下的魅魔可多了去了，又不单单只有沈星辰那一个。真正害了你全家的是花朝国的二皇女沈天薇。沈天薇？没错，你的好哥哥鬼焰，还有那条作恶的龙王，如今都是他沈天薇的男人。沈天薇，啊哈哈哈！太好了，原来我的仇人就是漂亮姐姐的仇人，我们有共同的敌人，我们可以一起报仇。哈哈哈哈！乌卡，你可教教我，我要怎么才能在漂亮姐姐身边有个名分？那个笨狼和骚狐狸整天黏着她，我不能再等了。殿下，争宠可是门高深莫测的技术活啊！若是没点真本事，想要获得女人的宠爱，简直比登天还难。不过，就算他们有他们的法子，但你，咱们的小王子，你可不一样，你可是最为珍贵稀有的人鱼呢。你有你的绝活。是什么？你的歌声。人鱼的天籁之音，对魅魔而言是无法抗拒的诱惑。对呀，我怎么忘了？我现在就回去唱歌给漂亮姐姐听。站住！你干嘛拦我？你忘了人鱼的规矩，在陆地上待久了，你的鱼鳞会脱落，会变丑的。到时候你还拿什么去跟别人争？更何况你哥哥正在人鱼帝国作乱，你的子民正处在水深火热之中，你难道要为了儿女私情，置你父母留下的江山于不顾吗？我明白了。姐姐，等我夺回属于我的一切，就回来找你。七主，你是想扒了我的皮吗？别动，你咋这么矫情？这石头搓背可是1等1的好法子，你身上泥都已经结块了，不用这个脱不掉的。那你轻点儿。这是搓澡还是上刑？杀夫了！你这是要谋杀亲夫啊！什么声音？有野兽？我就知道，那沈小娘子是女人中的女人。沈小娘子就是太厉害了。对啊。鬼叫什么？像你这般长得俊美的男子，若是脏兮兮的，岂不是太可惜了？他果然还是最在意我的。那你轻点儿。沈小娘子对付男人就是有本事，我们村的人对有本事的女人向来都是敬重的。这老爷子在说什么胡话？沈小娘子，人我们是都带出来了，可这以后，我们五村男人居多，妇人没几个，这建房打井可都是一些技术活，在我们五村向来都是族里的女子掌握。
如今我们根本无从下手。放心吧，我会教你们烧砖建新房，还会教你们种更高产的庄稼，更会教你们怎么建造有效的城墙，抵挡外敌的入侵。但我有一个条件。沈小娘子，请讲。只要能活下去，做什么都行。从今往后，5村并入花朝，你们就是我沈星辰的心腹了。但我想你也看出来了，其实我是在逃亡。如若跟着我，保不齐也会随时面临追杀。也就是说，你们会很不安全。我给你们1天时间先考虑，考虑好了再答复我。楚思玉，你跟我来一下，我有话单独跟你说。记住。知道了。前路虽布满荆棘，却因彼此的陪伴与坚定的信念，燃起了不灭的光。这场关乎爱恨、权谋与救赎的旅程，才刚刚拉开最精彩的帷幕。而他们终将在风雨中并肩，走向属于自己的结局。你看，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。没错，对普通人来说是这样。可我们的敌人有兽人，一旦他们化为兽形，这些悬崖根本不是阻碍。到时候我们就是瓮中之鳖，很容易被他们包饺子。七主有何打算？我除了一个空间，手无缚鸡之力，想报仇夺回皇位，我需要人。而5村的村民就是我的第一批人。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我需要一道墙，一道能抵御一切的防护墙。你能为我建吗？七主的吩咐，我万死不辞。这个楚思玉真是个好管家，可为什么我总觉得他身上有种说不出的怪异？总给人一种模糊不清、若即若离之感。想到楚思玉这个人，沈星辰总觉得遗漏掉了书中某些至关重要的情节。他隐约想起书里似乎曾提到这样一句话：楚思玉乃是一个极其神秘莫测之人，除却其自身以外，世上再无他人能够洞悉真实的他究竟是何模样。这是天神下凡了吗？神迹，这一定是神迹。这墙我念了咒，可形成天然屏障，护大家周全。殿下千岁，我等誓死追随殿下。都起来吧，光有城墙还不够。现在我教你们第一课，如何用泥巴造出比石头还坚固的砖。记住这个比例：3份土，1份沙。大家。
沈小娘子，沈小娘子，这泥巴湖的房子真能住人？有何不可？这山上雨水多，大雨一来不都冲垮了？那不是白费功夫吗？你活了7、80岁了，这一辈子都没住过这样的房子。这些方块再怎么弄也是泥土，泥土建的房子怎么可能结实？都给我闭嘴！你个瘦干老婆子懂什么？沈小娘子说可以，那就肯定可以。你若不信，便可离开这里，自行下山去。下山？叫我离了男人，可怎么活？我才不要下山，干那一辈子没曾干过的活，过那没有男人的日子。我就是说说也不行。下雨了！快躲雨！这雨来得正好，等雨停了，就把小诊所里的蛇瓜、红薯种子拿出来，教他们种地。那些菜种子本来是当初买来想放到阳台种的，但被快递给错放到了小诊所，谁想就穿到了这书中，这会儿还派上用场了。七主，何事？那条鱼去哪里了？这几日都没见到它。对呀，阿玉呢？我这几天忙着建房，竟然把她给忘了。你们也不知道她去哪儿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也不知。她不会是被什么东西抓走，给做成鱼汤了吧？他会不会出事了？这段时间以来，沈星辰一直忙碌于带领5村村民建造房屋，整日里忙得晕头转向，根本无暇顾及其他。如今好不容易停歇下来，周围猛地变得如此安静，他这才恍然惊觉，好像缺少了些什么重要的东西。我怎么把他忘了？那条鱼可不是普通的角色啊，他可是未来的大反派，要是被沈天威勾搭走了，后果简直不堪设想。七主，你别急，阿玉她今日的冷宴异常安静，没有人知道他究竟在想些什么。此刻的他，甚至让人感觉到一种莫名的恐惧和不安。5村村民不过只是些擅长拳脚功夫的寻常百姓罢了。冷艳、叶全渊修为皆不如，那条原本修为能和我抗衡的鱼，如今也并不在此处。而沈星辰也变了。在楚思玉看来，沈星辰相较之前发生了颇为明显的变化。若是趁着此时机将自己精心谋划的计划付诸实践，说不准能够收到事半功倍之效。楚思玉不禁暗自思忖起来，一个大胆的计划在他心中萌生。看来是时候让他真正属于我了。或许我可以制造一点意外，比如英雄救美，让沈星辰对我心生爱慕之情。等到那时，我谈他后，这瓢泼大雨正好能洗刷掉所有痕迹，定然不会留下任何蛛丝马迹。
雪中送炭远胜过锦上添花，只有在你最危险的时候救你，你才会彻底倾心于我。这主意简直完美。雪中送炭远胜过锦上添花，只有在你最危险时救你，你才会彻底倾心于我。这主意简直完美。不行，我得出去找阿玉。七主，外面暴雨倾盆，山路湿滑难行，这时候出去太危险了。不行，我等不了。阿玉她旧伤未愈，至今未曾好好调养恢复。如今他们美人鱼一族又被围剿歼灭，她的处境恐怕是危机四伏。况且她一个人在外面，万一落入仇家手里，怕是性命难保。我必须找到她，她绝不能死。他竟然这么担心那条鱼，不行！我精心谋划这么久，步步为营，好不容易才将局面推向我想要的方向，怎么能眼睁睁看着这一切都化为泡影？墨玉，这颗碍眼的钉子必须尽快拔掉，在我得到沈星辰之前，绝不允许他对任何男人动心。七主，此刻外面狂风肆虐，雷声震耳欲聋，暴雨倾泻，如同天河决堤，实在是凶险万分，您万万不能出去。可是阿玉她……七主放心，请七主在此等候，让我出去寻找阿玉吧。你一个人去，会不会太冒险了？七主忘了，我可是蛇族，可以随心所欲幻化成任意大小的蛇形，无论多么艰险的环境，我都能应对自如。我承诺，定会竭尽全力将阿玉带回来。平安带回来，我定会带回他的尸体，让他彻底从沈星辰的世界里消失。阿玉，阿玉，连名字都要刻意模仿我，这般心机深沉的男人更由不得。我绝不会再让他出现在沈星辰跟前，阻碍我的计划。冷艳常年身处暗地，对杀意最为敏感。楚思玉那一闪而过的狠厉，虽瞒过了沈星辰与叶全渊，却没能逃过他的眼睛。只是他深谙静观其变之道，并未当场点破，只以锐利目光默默审视着一切变数。好，那就拜托你了，务必小心，快去快回。我知道了，区主。哎呀呀，咱家这七主可真够稀罕那条鱼的哟！这鬼天气，竟然舍得让楚思玉冒死去找那条破鱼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楚思玉能力出众，找条鱼而已，不会有危险的。你当真不知，这几日正是他的发情期。身为蛇人，此阶段修为几乎尽失。外出还需化作蛇形，稍有不慎，便会沦为山中猛兽的口粮。发情期，书里根本没写过楚思玉有这个设定啊！我可是个来自21世纪的兽医，对蛇类习性了如指掌。现实里，蛇的发情期在5、6月，可这书中设定，难道是我又跳着看书漏了细节？罢了。楚思玉是能活到结局的人，自带光环，哪会这么容易出事？这几天没日没夜的赶工，沈星辰的身子早就扛不住了。还好小诊所里备了数量惊人的葡萄糖，每到深夜他就偷偷去取来补充能量，不然他怕是也撑不到现在。书里隐约提过，武村人世代藏着长寿的秘密。我之所以愿意费心帮他们，可不是毫无所求的。出手帮那些村民，可不是我心善。我从来都不是只懂付出不求回报的圣女。说到底，
不过是为了我自己的利益。他们的忠心，他们的力量，都是我需要的筹码。这乱世之中，报仇、登顶，每一步都得靠这些铺垫。同情，这世上最可怜的人，从来都是我自己。旁人的遭遇与我何干？我所有的举动都必须以保全自身利益为先。骂我自私，说我恶女，都无所谓。21世纪便有人这般指责我，可我从不以为意，连自己都不爱惜，又怎能指望别人善待？弱者才配得上同情，而我要做掌控一切的强者。这些人不过是我棋盘上的棋子，有用便留，无用便弃。记住，你真的不担心楚思玉吗？你刚才对他那般冷淡冷艳说，他此刻处境很危险。哼，他楚思玉本事大得很，找个人而已，有什么难的？若是连这点小事都办不妥，那他也不配做我沈星辰的男人。不配做他的男人。前些日子，他明明还亲口说要让楚思玉做正妇，对他那般亲近，怎么转眼就变得这般凉薄？太奇怪了，和我们出狱时那个冷漠狠厉的他一模一样。冷艳，你有没有觉得妻主刚才的样子很反常？她这阵子的温和，会不会都是装出来的？不像装的，他没必要在这种小事上费心思。可他刚才对楚思玉的态度和从前一模一样，凉薄得很。难道是怕我们不听命，故意迷惑我们，利用我们？可我们之间有契约束缚，他凭契约吩咐便是，何必多此一举？他向来如此，猜不透。喂，我跟你说话呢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听？哼，怎么不说话？是被我说中了心事，还是你们青丘早就放弃你了，连个暗中保护的人都没有，倒均是可怜。哼，外界都传闻你们青丘一族拥有千里眼、顺风耳的神通本事，难不成这一路上连个暗中保护你的人都没有？倒均是可怜。叶全渊啊，叶全渊，真没想到你身为堂堂狼族的族长，竟然如此愚钝。难道你们狼族已经落魄到这种地步，连族长都变得这般无脑了吗？哼，你什么意思？哼，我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你觉得这一路上只有你自己在前行，而你的手下都凭空消失了不成？我们青丘楚思玉的蛇族，谁家没派心腹暗中随行？这是彼此心照不宣的事，也就你这个蠢货到现在才察觉。你们全都知道？哼，你以为呢？不然你真以为我会觉得上次那群野狼是碰巧路过救了你？跟你这种没脑子的人说话，简直拉低我的水准。哼，太蠢了！看来我根本不需要把叶全渊这个傻子当我的对手。你这老狐狸，他竟然早就知道我狼族的人在暗中跟着。都说狐狸生性狡诈，心思缜密，如今看来果真不假。往后必须得多加提防才是。书里说叶全渊心思最单纯，果然没错，这般好糊弄对我而言真是再好不过。等雨停了，就从你开始布局吧，叶全渊。我身边的这些男人必须一个一个都牢牢掌控在你的手心。
屋外雨声依旧淅沥，木屋内三人各怀心思。沈星辰的隐秘算计，冷艳的疏离不懈，叶全渊的羞恼警惕，在这小屋内交织成愈发微妙的气氛。睡吧，好好睡上一晚，别来打扰我的清静。小诊所，舒坦。记住，你醒了，要起身吗？快让我扶你。外边还下着小雨呢，你有任何需求，吩咐我和冷艳就行，我俩一定办得妥妥帖帖。那得看是什么事儿。要是妻主想去寻别的男人缠绵，我们又能帮上什么忙？叶晴渊，你说对吧？他没生气，他根本不在乎冷艳的话。楚思雨，那条鱼，他都不在意。记住，心里定然只有我一个人。这个叶全渊果然是个好哄的家伙。叶全渊，这几日辛苦你了，帮村民建房，任劳任怨，不喊苦不叫累。你为我做的一切，我都看在眼里。只是我还有件事想拜托你。记住您说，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都在所不辞。只要您好好的活着，什么都不算事。你好好活着，我和狼族才能好好活着，这样就够了。不是什么难事，就是想让你帮我去教5村村民种菜。你放心，我会先教你，也会给你菜种。再有就是，我和冷艳要先回帝都。希望你留在这里帮村民建好新家园，最重要的是俘获他们的心，我需要得到他们的敬仰。可是我走了，谁保护你？冷艳不靠谱，我也不擅长管人。哼，万一月圆之夜，我化身之时失控伤了村民，要是做不好，是不是就不能再回到他身边了？原来你说的都是假的。什么都愿意为我做，不过是哄我罢了。想来你也是因契约才留在我身边。若是这样，我现在就解除契约，放你自由。自由？可没有他，我要这自由有什么用？我不能离开他，绝对不能。我早就料到你对我的好并非出自真心实意。唉，像我这般之人，又怎能奢望有人会真心相待呢？连我自己都对自己心生厌恶，你瞧不上我，倒也在情理之中。记住，请您尽管放心，所有事情皆由我来操持。您与冷艳只管安心前往帝都便是，我会留守此地。记住，您若有任何吩咐，只需直言相告，我定当全力以赴，绝不拖延半分。好呀，我一直都坚信你绝对是全天下最厉害、最了不起的男人。嘿嘿，他心里果然有我，我在他心里就是与众不同的。哼，冷艳，咱们走吧，这儿有叶全渊呢，交给他处理就行了。你是不是打算回到帝都去，和二皇女争夺那个皇位？没错，我一定要坐上那至高无上的龙椅。怎样，冷艳？难道你对此有什么异议不成？是的，你的皇太女称号早已被废除，如今的你只是个被流放之人。如此冒失的擅自回京，乃是公然违抗圣旨之举。这可是杀头之罪！对，记住大人，抗旨是要掉脑袋的呀，您可千万不能出事。这边陲之地虽说偏远，
但也有不少城池。要不咱们就在这起兵造反，我狼族勇士个个英勇善战，定能助您打下江山，登上龙位。不行，我必须立刻返回帝都，一刻也不能耽搁。叶泉渊，这边陲之地就暂且交由你来镇守了。你随我来一趟，我得先将那些菜种子交付于你。这种红薯藤要斜着插进土里，间距的保持3指宽，浇水量也要控制好，不能太多，也不能太少。放心，记住，你说的我全都记住了，一定好好打理。这里就拜托你了。冷艳，我们走。沈星辰，楚思玉出去给你找鱼了，你真要现在就走，不管他们了？先顾好你自己吧。冷艳，你眼瞎了吗？没看见我快掉下去了，还不拉我一把？眼睛没坏，好得很。倒是你，又想靠装可怜转移话题。我转什么话题？我都快掉下去了，你听不懂人话吗？赶紧救我！我又不是什么全世界最好的男人，你不喊我救你，我自然看不见。怎么，现在轮到你眼瞎了？我长得漂亮，修为又高，怎么就不是全世界最好的男人了？哼！我晕死！这家伙居然是吃醋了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我命都快没了，他居然还有心思闹脾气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个？少废话，赶紧把我弄上去！你磨磨唧唧的，到底是不是个男人？我可是你的妻主，你现在连自己妻子的话都不听了是吧？信不信我真的把你休了，不要你这个男人了。下雨了，快找地方躲雨。我知道一个地方，跟我来。山路不平，抓紧我，别再往悬崖边靠，手不准松。这家伙怎么突然这么关心我？难道真的对我动了情？你干什么？喂，你放我下来，我自己能走。别说话，后面有东西跟着。什么东西？你是我的妻主，我背你本就理所当然。别说是背你，就算你要杀我，天下也无人敢智慧。你不必多想。这家伙明明是关心，偏要装的无所谓。罢了，我本就是他妻主，使唤他天经地义。冷艳，你这只狐狸有跟老虎打过架吗？或者有没有跟狮子打过架呀？我们青丘狐狸向来斯文，从不沾打打杀杀的肮脏事。完了，我真是瞎了眼，居然带了这么个主。早知道选叶泉渊或楚思玉，狼和蟒蛇总归比狐狸能打。冷艳，你干什么？快跑啊！
那么多野兽，你根本打不过。你刚刚不是问我会不会打架吗？我停下来去会会他们。你疯了？就凭你一个人，怎么打得过这么多？这家伙是嫌死的不够快吗？先保命再说。这个一心寻死的家伙，我实在管不了，死一个总比死2个强。这些野兽走位配合竟这般默契，分明是开了灵智。不行，冷焰被包围了，得想个办法救他。可魅魔会什么呀？我能做些什么？怎么办？得想办法救他。我的特长是魅魔体质，是床速功夫，这时候有个屁用。对了，我还有小诊所，可小诊所只能我自己进，带不走它，里面也只有药物器材，没有能打架的东西，得死。楚思玉，快救救冷焰！他要被那些老虎狮子吃掉了！你们别愣着，我刚才亲眼看见一条狐狸尾巴飞上天了，肯定是它的尾巴被打断了，它快没命了。楚思玉，你快变身大蛇过去！阿玉，快操控海水过来帮忙！快去呀！七主啊，你站在这里即可。不过是些老虎狮子，冷焰随手便能对付。随手对付？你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说什么？我刚才明明看到它的尾巴都……漂亮姐姐，你怎么了？都看不清状况呀？那些小东西根本不算事，你别瞎着急了。那只狐狸可厉害着呢，再来一局也不是对手。阿玉，怎么连你也这样，一点都不可爱了？走开，你们都走开，我自己去救他。看吧，姐姐，我早说这狐狸厉害得很，那些连人形都幻化不了的畜生，怎么可能是他的对手？没事就好，幸好他毫发无损。哼。你明明清楚自己的实力能轻而易举击败那些野兽，为何之前却对我只字不提？方才见你那般焦急，难道是在担心我的安危？我没心思说这个，此地距帝都还远，我们不能再耽搁，必须加快赶路。
我的手下连夜送来密报，说我那位好妹妹早已按捺不住，恨不得立刻坐上皇位登基称帝，而她选定的登基日期就在明天。我们必须赶在她登基前赶回帝都，绝不能让她得逞。我们必须赶在他登基前赶回帝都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登基？那又如何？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。你为什么不承认？你刚才明明很担心我，是不是早就爱上我了？毕竟像我这般，可是整个青丘最为俊美迷人的狐狸。该死，这家伙靠得太近了，这该死的魅魔体质又要发作了。放肆！冷艳，注意你的身份。我是你的妻主，现在立刻听我指挥，跟我返回帝都。若是不想，你便赶紧回去协助叶全渊。现在时间万分紧急，我没闲工夫跟你扯这些乱七八糟的琐事。是，妻主大人，我自然会听话。可是，你的脸、你的手，还有你的脖子，怎么都红了？堂堂妻主，竟像个男子一般害羞，真好玩。要知道，这花朝国里，可向来只有男子才会因羞涩脸红。他跟以前真的不一样了。方才我与石虎搏斗时，他眼中的担忧都快溢出来了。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无聊。小诊所，快出现！妻主，你是不是犯病了？我和楚思玉两个都在这里，你选一个吧。或者你选那条鱼也行，我们也不说什么。但你不能自己就这样扛着，你会爆体而亡的。我不行，身体好烫，完全控制不住了。你为什么？你宁可选那个头脑简单的叶全渊，宁愿自己爆体而亡，也不肯选我。我没有。难不成我们几个加起来还比不过那个叶全渊吗？不要我的手！好爽，这触感。走，别给我闹！放开我！我要去死你这狐狸！你想做什么？我想做什么？自然是想要漂亮姐姐。她救过我的命，这份恩我记在心里，更想护她一世。我对她的心从来都是真的。你不配，她轮不到你痴心妄想。配不配，不是你说了算。我会让她看到我的真心，心甘情愿成为我的妻主。不是你的，也不是那只狐狸的。给我1天的时间，我一定会让她成为我的妻主。非分之想，
这条鱼一定是脑子坏了。我犯不着跟一个全族都快灭亡的可怜虫说话。沈星辰，他是不是快要完事了？已经很久了。冷艳这次算是得偿所愿了，不知何时才能轮到我。真该死，还是没控制住。这魅魔体质时时刻刻都需要男人的毛病，有时候真的很……当然，又帅身材又好的男人谁能不爱？可这些男人一个个都是未来大反派，睡了搞不好会要命的。要不等会儿看看路上有没有其他乖巧的男人，捡一个来。看来也只有这个办法了，不然小命不保啊。这目光也太烫了，跟没穿衣服被看光似的，浑身都不自在。旗主，这一路埋伏的人里，大半都是二皇女沈天薇的手下。我们再经过2个城市，就能抵达京城。越是靠近京城，埋伏只会越多。没事，我相信你们3个的实力。地能神挡杀神，鬼挡杀鬼。我是想拉拢他这个未来海域霸主，可不是用这种方式。明明是想套救命之恩铺垫，现在这是什么情况？漂亮姐姐，我没有家人了，我的父母亲人都死了，你不要赶我走，好不好？我没想赶走你。那我可以一直跟着漂亮姐姐吗？可是我娘说过，男子不能随意跟着女子，会被世人嘲笑的，要自尊自爱，不能不要脸面。所以漂亮姐姐，你是不是要给我一个名分？你会让我当你的夫君，对不对？话题怎么歪成这样了？他这是在跟我表白？不对啊，书中明明写他会一见钟情于二皇女，难道是离海太久，脑子坏了？你长得好看，本事又大，做我这个废物女人的夫君，实在是委屈了你。花超京城有很多优秀女子，等我们到了那里，我帮你介绍几个。而且你年纪还小，不用急着考虑感情的事。你这不是还背着血海深仇吗？该先报仇，干正事才对。当初救你只是我一时兴起，你不必太在意的。我救你不是要你以身相许的。你当着我和楚思玉的面抱我们的妻主，当我们是死的还是眼瞎？小心，有东西过来了！冷夜，保护好妻主。是血鹰，专门吃人眼睛的，别抬头。太多了，密集恐惧症要犯了，撑不住了。旗主，旗主！这里是……这是怎么回事？楚思玉、冷艳和阿玉呢？难不成大难临头各自飞了？也好，只要他们不记恨我，我的结局不会像书中写的那样就行。好姐姐呀，居然真的是你呀！我的手下说在城外救下了一名女子，和被废掉的皇太女长得极像，我还不信呢。可万万没想到，真的是姐姐你。那是你该坐的地方吗？
沈星辰，你放肆，给我从这轮椅上滚下来！沈星辰，你个贱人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你如今已是我的阶下囚，还敢如此嚣张？信不信我动一动小指，就能取了你的小命？呵呵。妹妹，我的好妹妹，这就装不下去了。这般平淡的日子，不如咱们再接着演演姐妹情深的戏码，多有意思。沈星辰，我看你今天怎么死！哈哈哈哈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姐姐，事到如今，你是不是很后悔？后悔当初没彻底除掉我？后悔？我只后悔没早点回来，亲眼看看你这副小人得志的蠢样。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？你的一切都会是我的。皇位、子奴，还有你那些俊俏夫君，我会让他们忘了你这个救主，乖乖臣服于我。你，我的心好痛。不许动！太医，快救救二皇女！二皇女她脉象已绝，不可能！太医，您再救救她，快啊！没气了，二皇女死了。太女殿下，您看这……看什么？沈天威是刚刚被我杀的，你们不是都看见了？我现在又没跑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蛇，好大的蛇！殿下不怕，我们来了，您可安好？我还好。快跑啊！全部杀掉，一个不留。是。天哪，这么华丽的宫殿沾了这么多血，不知道还能不能洗干净，太可惜了。那个楚思玉，我让他们都出去，立刻。统统滚出去！是。殿下，龙翼我们帮你夺回来了，你可以马上登基称帝了。先睡觉。楚思玉，抢先。当初说好一同救姬主，楚思玉却带着楚家精锐抢先入宫，奉君之位竟被他先占了。奉君之位没了，那皇贵君之位绝不会再让给任何人。
这些废物，连个女人都护不住，活下漂亮姐姐呢？啊！你们都给老子滚开！你又是哪来的臭鱼烂虾，连个名分都没有，也敢在这里叫嚣？今天就把你骗成鱼片炖汤，看你还敢猖狂！住手！楚思玉已然得手，在这里争抢毫无用处。殿下叫你们进去。算了，魅魔体质改不了，横竖都是我的夫君，合情合法，没必要矫情。沈天威已死，我将登基为帝，你们的去留自己决定。若留下，只要我能给的，皆可满足你们。至于凤君之位，你们都可以当。我已和楚思玉商定，女帝登基大典就定在后天。警告！警告！世界线严重偏离！警告！系统，他怎么突然出现了？难道我该离开了？这一切都只是一场梦。七主，你怎么了？啊！警告！世界线严重偏离，宿主必须在7日内让楚思玉、叶全渊、冷艳、阿玉4人对您产生刻骨恨意，并成功被他们杀死一次。任务失败，宿主将魂飞魄散，此世界及书中所有人物、剧情皆会彻底崩塌消散。杀我一次！你这个破系统在开什么玩笑？我刚解决掉沈天威，正要登基耿基剑，你现在告诉我要消失？此为修复世界线必要手段，先前只令宿主善待他们，是为防止提前黑化，如今需反向推动，让他们成为剧情所需的反派，方可修正偏差。出尔反尔，早知道这样，我何必费尽心机周旋？殿下，你怎么了？脸色差成这样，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我怎么样，轮得到你来多管闲事？莫不是陪我睡了一次就蹬鼻子上脸？臣以为自己能稳坐凤君之位了。殿下，你怎能这般说楚思玉？他对你的心意……哼，还有你，一条只会摇尾乞怜的狗，你的忠心在我眼里一文不值。别在这故作深情。闭嘴！想成为我的男人，真是痴心妄想。就凭你们这不知天高地厚的模样，也配站在我身边？哼！任务失败，宿主将魂飞魄散，彻底崩塌消散。本殿做事无需向任何人解释，你们最好认清自己的身份，别再妄想攀附于我。本殿即将登基为女帝，而你们根本不配与我并肩而立。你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是不是你方才太过放肆，惹得殿下动怒了？先处理登基事宜，稳定朝局。殿下的事，日后再查。殿下，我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告知我们，我们改。你们还跪在这里做什么？
做错了什么？你们最大的错就是认不清自己的位置。你们不过是我登上女帝之位的垫脚石，如今我大业将成，你们也没了利用价值。垫脚石，我们为你出生入死，绝非什么垫脚石。为我，别往自己脸上贴金。明日我便昭告天下，广纳后宫，充盈六宫。至于你们这些歪瓜裂枣，根本入不了我的眼。现在立刻给我滚！漂亮姐姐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是不是楚辞玉惹你不快乐？住口！谁是你的姐姐？水族向来是我花草死敌，你一条臭女也配唤我姐姐？姐姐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来人！立刻将这条不知天高地厚的鱼精拿下，关进大牢，严加看管。来人呐，把他们3个一并抓起来，通通关进大牢，与那鱼精一同看管。沈星辰，你今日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何突然如此绝情？我的名字也是你这卑贱之人能随意呼喊的吗？冷艳的脸伤到了吗？方才那一鞭有没有碰及他面容？回殿下，奴婢看得真切，鞭子仅落在冷公子胸口，并未伤及面容分毫。还好没伤到那张脸，他长那般好看，若是毁了，那可真是犯下大罪过了。传令下去，天牢那边严加看管，但不准对楚思玉他们4人动刑，哪怕一根头发丝都不能伤。是，奴婢记下了。再备些吃食送去天牢，要选最上等的食材，做得入味可口，外观却要弄得脏乱，形似猪食，绝不能露出半点优待之意。殿下，这既要好味，又要脏乱，恐难把控。听不懂我的话，本殿要的是你办事，不是让你质疑。奴婢不敢，奴婢这就去办，定不辱命。系统，给我出来！宿主，我在。我都把他们关起来，话说的那般绝了，现在安全了吗？世界线不偏了，崩塌危机解除了。警告，世界线仍在偏离，崩塌危机未解除。4人对宿主情感数值复杂，恨意不足，达不到具庭修正要求。那到底要怎么样？你不是说让他们恨我就可以吗？我都做到这份上了。需宿主进一步刺激，让4人发自内心的憎恨宿主，且必须由他们亲手杀死宿主，方可彻底修复世界线。杀了我？这破系统让他们杀我，我死了还怎么登基当女帝？可若他们不杀我，这个世界崩塌，他们也得死。我这是怎么了？一想到他们会死，心就这么痛。难道我竟然喜欢上他们了？还同时喜欢上4个？不行，绝对不能让他们死。只是关起来说狠话还不够，必须让他们恨我，恨到想亲手杀了我，这样才能保住他们，保住这个世界。大牢，看来我必须亲自去一趟，彻底断了他们的念想，也断了我自己的退路。警告，世界线崩塌倒计时开启，剩余时间不足12个时辰，请宿主尽快促成被杀条件。我竟然同时喜欢上了好几个人。现在不是想这个的时候。不管怎么样，他们绝对不能死。
宿主，快启天牢，羞辱他们，逼他们恨你，倒计时不剩多少了。闭嘴！要去你去，我嫌脏。宿主，这是唯一的办法。你想让楚思玉他们都死吗？哼，肯定藏着别的解决办法。没有，真的没有了。只有这个办法能救世界线。哼，是吗？那我们就一起同归于尽好了。我倒要看看你这个系统是不是真的不怕死。你怎么能这样威胁系统？有啊，有一个方案可以快速拉满清代数值。你是发布任务的，自己想办法兜底。别忘了，我死了，你也得陪葬。拜堂成亲，只有这个办法了。拜堂成亲是什么意思？喂，系统。好了，果然是个怕死的软蛋。拜堂成亲，不管是什么法子，只要能保住所有人的性命，都得试试。殿下，女皇陛下传召，请您即刻前往女皇寝宫。母皇，你来了。母皇身体如何？要不要传太医再诊脉？扶我起来。你不是我的女儿。完了，被发现了。要不要趁现在赶紧跑？你不是我的女儿。要不要趁现在赶紧跑？朕的孩子命薄，没那个福气，也是朕这个当娘的没教好另一个。是天威他自取灭亡，华朝就交给你了。你用了星辰的身子，也希望你可以好好的对待。不生气，毕竟我占了他的身份。怨不得你，朕会发布退位诏书，你只管去做想做的事。记住，我不是你们认识的花朝太女沈星辰，我来自另一个地方。我是穿梭时空过来的人。而此刻，我好像喜欢上你们了。但有个东西警告我，若你们不恨我，不杀我一次，我们所有人都会死。不管你是谁，我要的只有你。管什么狗屁宿命，要死一起死，我只认你。哼，别自作多情，我只是没了我你活不下去。漂亮姐姐去哪儿，我去哪。就算你来自地狱，我也跟着你。这就是爱情吗？来不及了，要快！那还成什么婚了？直接洞房不就好了？我们洞房。奉天承运，女皇诏曰：朕今登基，国泰民安，特大赦天下，减免3年赋税，令册封楚思玉、冷艳
叶全渊、莫玉为奉君，择吉日完婚。钦此。遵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陛下，各位大臣已经在殿外跪了2个时辰了，他们恳请陛下为了花朝国祚，早日选妃，充盈后宫。车到了，退下吧。烦死了！我当初想的是搞搞基建，种种田，顺便享受美男环绕的日子，怎么当了女帝，天天被这群老古董催着选妃？我是魅魔，多些男子侍奉倒也未尝不可，可他们塞来的都是些什么玩意儿？癞蛤蟆、蚯蚓，当我这是动物园吗？陛下，您登基已有3年之久，按规矩，后宫不可空缺，大臣们也是为此事焦急万分的。怎么了？难道连你也希望朕去选妃吗？哼，再敢烦我，我就真选个几百人进宫，到那时后宫定会热闹非凡，恐怕朕就没工夫陪你玩耍喽。只要陛下开心便好。叶全渊，给朕好好记住，以后私下里不许叫我陛下，要叫我星辰。是，星辰。夜深了，星辰，我们就寝吧。等等，先别急，我问你个问题。叶全渊，我刚穿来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很讨厌我？你明明能力那么的强，知道了我不是你们花朝的太女殿下时，为何不直接弄死我？我心悦的是现在的你，从始至终都只是你，与从前那位殿下毫无关系。说话就说话，动手动脚干什么？夜深了，你说干什么？你一天天的怎么就仅想着这些事？若我不想，此刻陪在你身边的就不会是我了。你给我全程保持人身，要是再敢变成狼，接下来1年我都不会理你。遵命，我的女皇陛下。这家伙为了倒是真的煞费苦心。星辰，我生辰那晚你要留在我房里陪我到天明，好不好？好啦，我答应你。你旧伤未愈，行周公之礼时极易失控，画出狼形。若生辰夜你依旧无法克制兽性，从今往后便不许再踏入我房间半步。窝在房间里做什么呢？今天天气这么好，要不出去散散步吧？这几日他总往旁人那里去，定是楚思玉那几个家伙在他面前嚼舌根，说我坏话。今夜我定要拿出压箱底的本事，让他知道谁才是最强。烦死了，塞上耳朵，别听这恼人的敲门声。不用啦，我更想听着你的呼吸声。对不起，我辛辛苦苦修炼了3个月，到了这关键时候，还是控制不住体内的狼性。你走吧，不想让你看到我这个样子。乖了，别胡思乱想。乖啦，别胡思乱想，在我心里，你永远都是最优秀的男子，而且我也心悦你。
气死我了！我现在就要砸门进去。阿玉，休得胡来！殿下如今是女皇，一举一动皆关乎天下苍生。你身为凤君，怎可因一时冲动失了分寸？若这争风吃醋的事传入朝臣耳中，岂不是要掀起轩然大波？你莫不是耳朵聋了？御医早说今夜7星连珠，刑房必狱。今天本是我们所有人的生辰，岂只是他叶群渊的？往年都是齐聚一堂庆生，凭什么今年让姐姐陪他这头臭狼独守？他分明就是耍了阴险手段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头狼虽无耻，可这死皮赖脸的纠缠法子倒还真管用。瞧瞧，女皇如今可不就是对他青睐有加？谁要跟他争风吃醋？我只是咽不下这口气。7星连珠100年难遇，错过今晚要等100年。你们不想与姐姐诞下龙嗣，我想，今儿个我非要除了这头恶狼不可。出大事了！出大事！慌什么？究竟发生何事？启禀3位凤君，是狼，好多好多的狼啊！外面到处都是，把皇宫团团围住了。御林军快要挡不住了，城门都要被攻破了。御林军首领也被抓了。是真的，凤君全是狼，皇宫被围得水泄不通，根本冲不出去。是啊，狼群，他们到底想做什么？做什么？自然是造反。叶全渊本就是狼族少主，天下的狼都听他号令，没有他的指令，这些畜生怎敢围攻皇宫？他表面讨好女皇，背地里竟指使族人里应外合，其心可诛。这狼子野心的东西，我今天非撕了他不可。滚出去！谁给你们的胆子闯女皇寝宫？该死的臭女，竟敢打扰我和星辰的好事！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姐姐，没事，就是外面有些畜生把皇宫给围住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和楚大哥、冷艳哥哥一定会把那些家伙解决掉的。你别出来，外面脏。是族人的奇迹，他们怎么会违背我的命令围攻皇宫？难道族里出事了？我出去看看。怎么，演不下去了？想跑了？那也要先问问我同不同意才行。住手！我信你。走吧，我们一同前去查看一番。狼族什么时候有这么庞大的数量了？妖女，快把我弟弟还回来！
星辰，那是我姐姐，她闭关好久了。姐姐，我不是被抓了，我是自愿留在女皇陛下身边侍奉的。骗子！你答应我，长大了就嫁给我，一定是这个妖女逼你的。哼，我要杀了她！姐姐，你冷静点，我们是亲姐弟，不能成婚。胡说！我们都已化形，姐弟名分只是虚言。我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随我回去，要么我就夷平这座皇宫。姐姐是为了救我才失了魂，姐不，我不能让她伤害星辰。星辰，你敢动我？我乃狼族神女，若敢动我分毫，我便叫你整个狼族彻底覆灭。你说你是神女，有何证据？听闻神女皆能吟唱一首名为《绝版的昨天》之曲，不知姑娘是否能够一展歌喉？绝版的昨天，他们也知道那首现代的歌谣。难道那些狼族人和我一样，也是从现代穿越而来的？恭迎神女降临！恭迎神女降临！恭迎神女降临！你是神女的夫君，无需跪拜。是，记住。不管世事如何变迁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唯一。我永远都属于你。我成功完成任务了，终于能毫发无损回到21世纪，还能拿到1个亿的奖金。等等，这是哪里？不，这不可能！系统明明说，只要我自然死亡，就能带着巨额奖金回归现代。我明明已经寿终正寝了。只是幻觉，一定是幻觉。睁眼就回到现代了，快变回去！我要回家。殿下不是最爱看臣现原形吗？楚思月，怎么了？殿下难道不认识微臣啊？为何对微臣如此厌恶？今日可是我们的大喜之日，殿下却在这婚房里撒满雄黄，这样做真的妥当吗？大婚？我明明已经死了，楚思月该不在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警告，距离强制圆房仅剩半炷香时间。系统，快救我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
果然是个不靠谱的狗系统。殿下抖得这么厉害，莫不是嫌弃微臣伺候不周？不，绝无此意。楚思玉，咱们有话慢慢说。书中这段剧情只寥寥数语，根本没有应对的线索。这满屋雄黄气息，微臣实在难以彻底化形，除非殿下亲自为我清除干净。我清，我马上就清，你千万别生气。殿下，你很累吗？为何一直喘气？不然换臣来伺候伺候殿下。不，你别过来，不要过来。不能伤害他，可也绝不能任他这般摆布。等等，楚思玉，有话好商量，你别冲动。我去找女皇，这就去让她废除我们的婚约，所有罪责我一人承担，绝不牵连你。哼，你觉得我还会信你？你这个无耻歹毒的废物女人！我是魅魔，体质特殊，你懂的。你可以给我下药或者施咒控制我，我们一起进宫面圣，解除婚约。你若不信，大可杀了我。但我是花朝太女，我若死在大婚之日，你楚家全族都得为我陪葬。现在就跟我进宫废亲，若是敢耍半点花样，我定让你生不如死。好，我这就跟你走。证据昭昭，婚约作废。楚思玉面色冰冷，一言不发地踏出皇宫，隔绝了殿内喧嚣。时移世易，沈星辰脱胎换骨，身着朝服，日日早朝，现正在救民之良策。太女府也遣散了被强留的男子，百姓对他交口称赞。皇宫门外，冷艳与叶全渊为求娶她争执不休。楚思玉也得知陷害者另有其人。边境战火突起，沈星辰思玉率军杀敌，却遭到排斥。陷入绝境之时，楚思玉拼死突围，救下沈星辰。两人策马奔逃，躲进边境山洞，暂不追杀。好难受，好热啊！楚思玉，我真的好难受。楚思月，你快走，离我远点！我发病了，这里就你一个男人，再不走，我会对你动手的。失控？为何要这般？也是太女殿下，尊贵无比。我不过是个低下的男子，你为何要在意我的意愿？上次的婚事亦是如此，你尽可强迫我。我那匕首虽无坚不摧，可你是魅魔，它伤不了你分毫。你却偏要找女皇解除婚约，还将过错全揽在自己身上。你是不是心悦于我？他当初明明拿利刃威胁我，说敢娶她就取我性命，如今这是为何？本想放手成全，怎么又纠缠不清了？你不是憎恶我吗？为何要这样？放开我！我能轻易取你性命？完了，这该死的魅魔体质根本不受控制，必须找机会换掉这身体。我不想死，我的家族也不能死，所以你也不能死。现在我要帮你，别动。你醒了，身体可还好？昨夜之事，我会当没发生过，保你冰清玉洁的完璧之身。回京后，我便请母皇为你赐婚，再赠你厚礼，让你风光嫁与心仪女子。提上裤子就不认账？昨夜你分明那般主动，
睡了我竟要安排我嫁给别人，果然女子皆是薄情之辈。你生什么气？当初拿刀拒婚，说要杀我的，不是你吗？他哭了，相伴这么久，历经磨难，他都从未掉泪，今日竟为这事哭了。对不起，是我冲动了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跟我说，只要我们能活着回京，我都尽力帮你达成。是敌军，我们必须立刻离开。是敌军，我们必须立刻离开。小雨，你知道了？楚四月，饶你不死！左边冲散他们。该死，是玄火，没有空间可以躲避。他居然为了救我，这些怪物并非蚂蚁部落的敌军，倒像是花巢内部之人指使。去查这些怪物的来历，背后主使，一个都不能放过。是。禀报。这是他的信物。放开我！放开！思玉，我就知道你会来救我的，还带我走。为什么要害他？他？谁？沈星辰。一个废物太女，死了就死了，有什么关系？怎么会？我记忆中那个善良怜悯的他，怎么会说出这种话？只要能和我在一起，哪怕我族人父母死去，蛇族处境艰难，你也无所谓嘛。蛇族的死活与我何干？楚思月，你变心了！沈星辰都放手了，你为何还不娶我？你到底想怎样？你是不是对那个贱人动心了？男人果然都犯贱，恶心至极。星辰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星辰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汉军余孽，拉下去砍了。是。不要杀我！沈星辰，你别被他骗了。他现在讨好你，是因为你声望好转，可能继位女帝。当初你是个废物太女，他才拒婚。现在缠着我，是看中我将军府嫡女的身份。他图的都是权势。楚思玉，先前你问我是不是心悦你，现在我回答你，是的，我心悦你。我不在乎你对我什么感觉，也不在乎你图我什么，只要你想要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。呵呵，你若有所图，我反而更开心，那说明在你心里我不是废物。别难过了，我不逼你，你若愿嫁给我，我便八抬大轿迎娶你；不愿，我便放你自由。你想要的一切，我都满足你。
小死，滚！即刻起驱逐出花巢，永世不得踏入。放开我！你真的心悦我，不恨我曾以匕首相向？不恨。那你心悦我，为何还去找冷艳与叶泉渊？因为我也心悦他们。怎么，你不乐意？没有不乐意。你真愿娶我，不怕天下人笑话，说我曾是被你逼婚之人？不怕，只要你高兴，我就高兴。乖，别难过了，我们好好的生活。什么是命中注定？想必就是不管穿多少次书，不管重新认识多少次，都能在一起的两个人吧。姐姐呢？姐姐哪去了？姐姐，漂亮姐姐。人呢？陛下去哪儿了？快去找！不对劲，他们怎么都这副模样？某日姐姐的事，他们从不敢怠慢。都聋了吗？我命令你们，现在就去找陛下。阿宇，星辰已逝，我们已经决定自绝于世，追随他而去。不知你意下如何？贪生怕死的软脚鱼。昨日国丧，举国哀悼，满宫上下皆是肃抚，唯独不见你的踪影。是我们彻夜守在灵前未眠，为星辰祈福，你倒是睡得安稳。现在居然还装模作样命人寻他，是诚心不想让星辰得以安息吗？一同赴死吧，别再折腾了，这是对星辰最好的告慰。我偏不死，你们又来！我不信，漂亮姐姐根本就没死。漂亮姐姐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她不在地府，魂魄也未散，她一定还活着，只是被困在了某个地方。姐姐，等我，我要回大海，找到人鱼族的魔镜，只有魔镜能找到姐姐。姐姐，等我，无论你在哪儿，无论他们用什么手段阻拦我，我都一定会找到你，绝不会让你一个人。阿玉，这是我们人鱼族的魔镜，它可以穿梭时空，映照万物踪迹。我不是你们认识的花朝太女沈星辰，我来自另一个地方，我是穿梭时空过来的人。穿梭时空，魔镜一定能找到姐姐，我必须拿到它。哈，二王子，您终于回来了。大王子他，自您前往岸上后，不仅霸占了鱼宫，还将族中长老囚禁，强行夺走了宝库钥匙。我猜到是他，
魔镜是不是也在他手里？正是。大王子说魔镜是人鱼族至宝，不能落入外人之手，更不许我们提及您和岸上那位女皇陛下的名字。二王子，大王子如今修为大增，又被邪念蒙蔽，您万万不可与他硬拼呐！为了姐姐，别说他修为大增，就算粉身碎骨，我也绝不会退缩。鬼焰，你枉为兄长，竟然拿族中至宝发泄私怨。一定是沈天威，是他挑唆鬼焰，让他变得如此偏执。魔镜能穿梭时空，他定然是想利用魔镜达成不可告人的目的。黑海峡谷，他一定躲在那里炼化魔镜。哼，哟，这不是我们金贵的二王子吗？不在岸上陪着你的魅魔姐姐享清福，跑到这暗无天日的深海峡谷来，是找我叙旧，还是想抢东西？把魔镜还给我！还给你？凭什么？这魔镜是人鱼族的传世至宝，理应归我这个大王子所有。你不过是个外人，也配觊觎他？我不管什么身份，我只要魔镜，我要拿它找姐姐。哼，找沈星辰，那个蛊惑你的人类魅魔，他早就死了。你就算拿到魔镜，也不过是自欺欺人罢了。闭上你的臭嘴，姐姐她不可能死。你为了一个外人，竟然对我下这么重的手！我们是兄弟啊！姐姐不是外人，鬼焰，你醒醒！是沈天威迷惑了你，是他挑唆你争夺魔镜，他根本不是真心帮你。迷惑？我没有被迷惑，是爹娘偏心，是族中长老偏袒，是你抢走了本该属于我的一切。只有沈天威懂我，只有他愿意帮我夺回属于我的东西。我不想再与你纠缠，今日我取走魔镜，去找姐姐，日后我定会带你摆脱沈天威的控制，清算他的阴谋。哥，等我找到姐姐，一定会带你回家，让一切回归正轨。姐姐，我一定要找到你。这是何方邪祟？此等发光发热之物，又是什么异术法器？
姐姐，姐姐，不是你吗？明明那么像，怎么就不见了？姐姐，你到底在哪？姐姐，是我这就来找你。姐姐，是我这就来找你。姐姐，阿玉，真的是你？姐姐，我找了你好久，他们都说你死了，可我不信，我就知道你一定还活着。对不起，阿玉，让你一个人受了这么多苦。我没事，我一直在这等你。姐姐，以后我们再也不要分开了，我会听尽全力保护你。嗯。我去找了鬼燕，他被沈天威迷惑，拿走了魔镜。我和他打了一架，才把魔镜抢回来。你说你穿梭时空而来，我去了你在的时空，也没能找见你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阿玉，谢谢你，对不起，让你受了这么多苦。不苦，只要能找到你，再苦也值得。姐姐，我们以后想办法救鬼燕好不好？还有，我想知道自己的身世。好，我们一起救鬼燕，一起查明你的身世。不管你是谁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陪着你。姐姐，这一次我绝不会再让你离开我，我们要永远在一起，相守一生。忍一下，这药膏是止血的，明天就能结痂。哼，不过一点小伤，至于这么伤心？我青丘最美的狐狸，上次被沙粒磨破狐尾，它都没这么温柔。区主倒是清闲，对着一条笨狼嘘寒问暖，忘了我们还饿着肚子。该死！别碰我！你发烧了，是不是旧伤复发了？区主还是管好自己吧，魅魔体质发作起来，可不是这些药膏能解决的。你体温很高，我去拿退烧的药。冷艳，别误会，我只是怕你流血过多死了，没人解契约。亲，伸手，我帮你处理伤口，再把退烧药吃了。月圆之夜的异动，唤醒了冷艳尘封千年的记忆碎片。那模糊的医者身影，竟与沈星辰的气息隐隐重合。
让他心底生出莫名的熟悉感。你刚才好像很不舒服，是不是月圆对你有影响？不过是千年狐族的小反应，无关紧要，不像某些弱智魅魔，离了男人就活不了。不管是什么，要是再不舒服，一定要告诉我，你的伤只有我能治。知道了，记住。沈星辰的反常温柔与真切关心，让冷艳对这个残暴魅魔的固有认知产生裂痕。醋意之下，是连他自己都未察觉的在意。防备的坚冰正在悄悄融化。小心！冷夜，站在我身后。你怎么样？胡伟看起来伤得很重。小伤而已，死不了。你怎么不躲？不知道这里危险吗？你独自护着我，我当然不能让你一个人拼命。我们是夫妻，本该一起面对。乱动什么？想让伤口化脓变成肺糊吗？到时候直接把你扔在这里喂狼。你真的不怕？刚才明明有机会先逃，却偏要留下来，到底为什么？躲什么？有你挡着，我用得着躲？再说你死了，谁给我开路？好了，走吧。再晚就赶不上和楚思义他们会合了。谢呀，谢了，算你还有点用。荒漠中的舍身相护与意外触碰，让冷艳对沈清晨的在意从醋意变成了下意识的守护。那份跨越千年的熟悉感与此刻的真心相待交织，心动的种子悄然生根发芽。你怎么了？别怕，我会治好你。
啦啦啦啦啦啦，嘿嘿。这枚玉佩能护你平安，以后遇到危险，它会指引你找到我。尘封千年的记忆彻底觉醒，医者的眉影、语气，甚至身上的草药香，都与眼前的沈星辰完美重合。你这症状是不是青丘传说中的情劫诅咒？青丘千年九尾狐会与情劫诅咒，动情便会反噬，失去记忆，甚至魂飞魄散。唯有宿命之人的信物才能破解。那信物是什么？是一枚弧形玉佩，刻着虎火纹路。这纹路我好像见过。皇宫偏殿内，冷艳揭开了千年情结的冰山一角。沈星辰对玉佩的熟悉感，让他更加确定这份宿命羁绊。找到那枚完整的弧形玉佩，成为守护彼此的关键。小公子，这便是破解您情结的弧形玉佩。宫人，你可知这玉佩的另一半如今在何处？传说这玉佩本是一对，由宿命之人亲手赠予九尾狐，两半相合，便能引动灵光，破解情结。千年前战乱，玉佩遗失，另一半便落入了时空乱流。唯有与小公子有宿命羁绊之人，才能寻得。我出去透透气，你们先商议，我很快回来。小狐狸，这2块玉佩我留1块，给你1块。这枚玉佩能护你平安，总有一天我们会凭着这玉佩再相见，一定要好好保管它，别弄丢了。等你长大了，我们就凭着玉佩重逢。原来这玉佩不是普通的旧物，是我前世与冷艳的约定。姐姐，冷艳，你看，这是不是你要找的另一半玉佩？前世的约定，千年的羁绊，都凝缩在这半块玉佩之中。沈星辰握紧的不仅是破解情结的信物，更是跨越时空的执念。这一次，他终将赴一场与冷艳迟来1000年的重逢，解开那缠绕他1000年的蝴结。
依者姑娘，万万不可！你可知这2枚玉佩的来历？他们本是同源共生，凑在一起可护万物平安。可若分出半块渡人救命，赠玉之人便要陷入无尽转世轮回，失却前尘所有记忆，生生世世难寻真爱，永受思念之苦啊！这小狐狸虽可怜，但你万万不能拿自己的一生去换。长老，我知道后果，可他还那么小，不该死于战乱之祸，不该孤零零离去。我既然救了他，便要护他周全，哪怕要陷入轮回，忘却前尘，我也心甘情愿。这枚玉佩能护你平安，总有一天我们会凭着这玉佩再相见。去吧，回到你的族群，好好保护自己。原来是这样。你明明知道，送出去半块玉佩会让自己陷入轮回，失去记忆，难寻真爱，却还是毫不犹豫地送给了我，只为救我一命。而我从不知道，你为了救我，付出了这么多。我寻了你1000年，承受情劫反噬之苦，可你却在轮回里，连自己是谁，在等谁都不记得，委屈你了。不委屈，不委屈。我终于明白了，我穿书从来都不是一场意外，不是偶然闯入这个世界，是命运的旨意，是这2枚玉佩的羁绊，是前世的执念，指引着我跨越时空来找你，护你，解开你的情结，偿还我们1000年的约定。以后不许再偷偷离开我，不管你去什么地方，都要带着我。我再也不想和你分开。好，不离开，以后不管我去哪儿，都带着你，再也不会让你一个人等待。千年蝴结终被宿命化解，一时相逢，只为赴一场1000年之约。沈星辰终于懂得，他的穿书从来都不是一场意外，而是命运的指引，是为了跨越时空，找到那个等了他1000年的九尾狐，解开他缠绕1000年的情结，续写前世未完成的相守。1000年等待，终得圆满，宿命羁绊，岁岁相依，往后余生，携手相伴，不负1000年遇见，不负彼此深情。